爷爷，台上站在先帝身边的那个人是谁呀？他为什么不用跪下？不可妄言，那位不是不用跪，是这世间有无人敢受他一跪。有一种人，初见时位在臣下，却一步一步与君并肩，共揽云巅。可许多年前，他也只是云氏一个庶子。第一次见少君时，所有人都在等着看他跪下。庶子面君，需跪地应答。哼，装神弄鬼10几年，今日是骡子是马，拉出来溜溜。能占据大公子之位，想必不是徒有庶民之辈。但少君最厌恶庶出跋扈，今日有好戏看。云霄，你也该尝尝这滋味了。都是庶出，凭什么你一出生就能被二长老带入秘境培养，我却要在族中受此屈辱？要跪，大家一起跪！家族里这些小家伙们也该知晓什么叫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喽。下一位，云霄。云霄，见过少主。他竟敢不跪，狂妄了吧？如此平静坦然，不卑不亢，我倒要看看这天道苦心孤诣选出的庶兄究竟有多少斤两。他竟以一种玄妙的方式，将我的威压化解吞噬了。不，拿族中那些庸才与他相比，倒是委屈他了。早听闻少君天资绝世，今日一见更胜闻冕。能为少君前驱，是云霄之幸。此人非常人也。开始测灵。是。这难道是？剑神云舒上次有此变动，还是数万年前云舒老祖测灵的时候。混沌道胎，上古重瞳。混沌道胎，传说中的至高修炼体。混沌道胎，传说中的至高修炼体，万道本源亲和。古籍记载，拥有此体质者，自具成道之机，修炼毫无瓶颈可言。原来大公子的天赋竟是如此。舒儿，你大哥他竟然是这种堪称恐怖的天赋。小小子，你平日里最是稳重，今天可也千万稳住。干不过这位祖宗，真是干不过啊！假正经的老东西，你就不担心？哼，你这老不休，快20年没见，还是这么假正经。你孙子就是跟你学的一个样。如此天赋，以后见本君站着回话即可。谢少君，我的先帝弟弟攻略手册第1步成功。恭送少君。混沌道胎上古重瞳，有些意思。看来你比我预想的还要有趣的多。大长老他们藏的倒是深，怕我对你下手。免你跪礼，不过是看你天赋尚可，姿态也算得体。是忠是奸，是璞玉还是顽石，尚需岁月打磨。本君拭目以待。云耀本人虽极度厌恶庶出，却也欣赏真正的天才。如今看来，4代之中唯一还算能与他比肩的，唯有这位兄长了。混沌道胎，上古重瞳，祖宗啊，你可真是偏心眼儿，这是能长在一个人身上的吗？是我等坐井观天了。列祖保佑，我媳妇儿怀孕了，不成像大公子一样，有一半就行了，保佑保佑！大哥，外面都在传你呢，你太厉害了！云霄大哥，云舒，记忆中那个瑟缩的小身影，
梅雨间终于染上了他这个年纪应有的飞扬。我回来了，他在族里的日子应该能好过不少。虚名而已，修行之路重在自身。你去勤勉，莫要被外物所扰。我知道的，大哥。是云霄大哥。可是大哥，少菊他对庶出，之前元烈哥就因为回话时慢了片刻，丹田受创，至今还未痊愈。慎言，少君意志，便是云氏天规。心性沉凝，如山岳难撼，应对得体，似静水流深。不错，不错，萧小子，甚好。二长老谬赞，萧愧不敢当。哼，装模作样的臭小子，随我来吧。你的云霄殿早已备好。东域云氏传承亘古，底蕴深不可测。那名为碎魂秘仪的古老灌顶之法，便是其核心隐秘之一。此法能为家族最顶尖的血脉，从无尽时空长河中牵引匹配最契合的灵魂，也就是俗称的穿越者。他与云耀皆非此界原生之魂。东域云氏底蕴深不可测，素魂秘仪将我和云耀从异世烟引到此。我胎穿觉醒，道胎重同，苦修10几年，可今日与他短暂交锋，差距竟仍入天堑。他命格上缠绕的天命璀璨不可撼动，他并非简单的天命之子，而是仙元转世。云耀是云氏接引先帝本源仙元降生的一场豪赌。可这位先帝祖宗竟然有厌树癖，我此时偏偏是树长子，简直在雷区蹦迪，与这等存在争锋。今日我展现恭顺和潜能，就是为了告诉他我绝无二心，试图触及他孤寂的内心。目前来看，他或许意外地吃这一套。这气息微弱，不像那人主动留下，倒像是无形中侵入，滞留在他体内。仅是自然散逸的气息，便有如此威力，果真深不可测。还好今日没硬汉。道阻且长，往后我必须展现出无可替代的价值，逐步靠近权力核心，成为那厌树癖里唯一的例外。在这个力量决定尊严的家族，我需要无上的力量，不仅是为攀登绝巅，更是为了守护这些亲人。这条路并不锋刃，但我云霄是要走出条堂皇大道来。云霄混沌道胎，上古重同，还有那句愿为少君前驱，说的那般真诚自然，我险些都要信了。云霄真的甘心居于本君之下，做一个恭顺的臣属，一个好兄长。听闻他还有个一母所出的亲弟，名叫云硕，兄弟情深啊，倒是不错的试金石。名头不小，便让我看看你这秘境中打磨出的利刃是欲指向何方。大哥好厉害！少主，我云氏子弟，皆朝秉丹溪炼真气，木办星轨悟玄章，陈克乃筑基之本。何人给你的胆子，敢在此处耽于嬉闹？以他少君的身份，岂会亲自过问庶子逃课？这分明是借题发挥来敲打我。云霄，见过少君。是萧族导不利，未及时观课七弟前往陈客，懈怠了修行，一切罪责在萧。主动把把柄递过来，这份恭顺是真心还是隐忍？你是督导不力，依族规，
死过当受戒鞭10剑，并罚没3月修炼资源。少君所言甚是，族规不可废。萧身为兄长，未能尽到督导之责，致使七弟铸成大错。哼，此时边，萧愿代为受之。你倒是兄弟中担当的十足。也罢，念在你初犯，又主动认罪，本君便给你一个体面，戒鞭可免。然，规矩既立，不可不警醒。既然你要做个好兄长，那么自明日起1月之内，你便去七无殿随侍本君左右，听候差遣吧。七无殿内言行举止皆有法度，若在此期间再有半分差池，无论大小，两罪并罚，绝不宽待。是，萧领命，谢少君宽宥。大哥，对不起，大哥，对不起，都是我连累了你。无妨，记住此次教训便好，日后可要记得勤勉修行，实力才是立足之本啊。鱼饵落下，他已上钩。这一局走下去，最后落到我手里的究竟是泼天机缘，还是引火烧身的祸端？端看明日。黄山云雾茶早已没了热气，自检堆积如山，它就像个自己跟自己生闷气的小太阳。谁准你动的？黄山云雾凉饮伤身，一生寒滞。少君日夜操劳，更需时刻保养元气。情既奉命随侍，自当尽心，不敢怠慢。果然得顺毛哄。此人并非庸才，这份周到，倒是让人舒心。退下！休要在此逢迎！你以为凭这些粗浅侍奉，本君便会对你这等另加轻言？少君，这里的衔接似乎太刚硬了一些。星玄与陈叔本该一气相承，若只一味求刚，反而容易在最后关头失衡。烈阳固然炽盛，但刚强既烈，不若尝试以3分柔力注入，仿若潮汐引力，或许。阵法耗神，少君先稳一稳心神，再继续也不迟。破题之法已泄，稍作调息，必能攻城。你于阵法一道倒是有些眼力，不过是仗着这双眼睛，看得比旁人细些罢了。少君，若暂无其他吩咐，萧便先行告退了。静心院已为你备好，这1月昼夜随侍，听候召唤。静心院距他的寝居不过100余步，这跟共处一室有什么区别？兄长有意见？不敢。萧领命，看似敲打，又何尝不是一种隐晦的信任与亲近？落魄公子近乎仆从，处境堪忧啊！按画本套路，现在该有捧高才的恶奴跳出来刁难我了吧？属下见过大公子，少君传话说白日许是他失了考量，这是少君吩咐给您的，另嘱咐您明日卯时到七无宫即可。云耀的原话定然是把这个赏给我，只是转述却多了几分委婉。上古世家哪有真蠢货？看来前世画本里踩低捧高的戏码是没法上演了。此界终究不是小说啊！孤身降临异世，我忽然有些懂云耀隐藏在烈日阴影下的孤寂了。不对劲！原来是这清心藤的缘故，险些让我对月伤怀。清心藤能引动过往执念，以此作为界边主材，是为了助修士勘破迷障。这院子真是静心修炼的好地方，只是
也不必种得如此豪迈吧。凤气琉璃眼，混沌青莲膏，这种仙品灵石，100年也未必能分得一盘。他突然赐下这般重赏，是为何？这等仙品，换个人来早爆体而亡了。这该不会是那碗冰鲜镇魂汤的赔礼吧？一句失了考量，随后赐下恩赏，打1棒子给个甜枣。那我倒是不介意多挨2棒子。看来我这算是侍奉的龙心大悦了。这大腿我抱定了。栽种的位置暗合聚灵安神的阵法，清心藤竟种在寝宫之外。在看什么？这么高明的空间隐秘战法，下来练练。今日这身打扮可不是为了武斗的。更何况与这位先帝转世交手，哪里是练练，分明是要揍我。少君仪容，当如日振惊天，不容微瑕。倒是细心。少君容禀，您看这青衫束袖收腰，只为贴合随侍身份，连灵力流转都要收3分，若真动起手，怕是架势未开，衣衫先裂。既失仪君前，也怠慢了少君的切磋雅意。那萧就多谢少君体谅。昨日在阵图上被云霄一眼点破，虽受益良多，但我乃绝世天骄，今日定要找回场面。不过罢了，也不是非要此刻切磋。禀少主，直隶司甲战时有紧急事务求见。禀少主，宗祠外发生变故，家主一脉庶妻子云硕与吴长老一脉的嫡嗣子云浩起了冲突，混乱中竟震裂了宗祠门口的镇魂碑。胆大包天！这镇魂碑乃是云氏宗祠重器，石碑上刻着历代家主的铭文印记，蕴有镇煞之能，镇压着一头太古凶兽的神魂。只有极少数人知晓，镇魂碑下与宗祠禁地相连，那里正是云耀当年仙元化形之地。这绝非普通利器，而是触及云耀逆鳞的圣物。云硕怎么会卷入这种势力？硕儿他们时机赶得实在不巧，我才刚把人哄好，又惹炸毛了。这哪里是太阳，金乌才对。你随我去，此事你处理。此事你处理。此事可大可小，毕竟私下冒犯的是他，还是要看被冒犯者本人是否追究。区区庶孽，也敢冲撞于我！惊扰镇魂碑，你担待得起吗？你处理。是，少主。果然有人做了手脚，借刀杀人，手段还算隐蔽，可惜瞒不过我的眼睛。事情经过，自去直律庭如实陈述。损毁宗祠重器，私下械斗，依族规第3条、第7条论处。再有敢在此地寻衅滋事者，严惩不贷。我可是嫡子，他云硕一个庶孽也配与我同罪？你不过是……
青山树身也能镇乱，看来一事并非阻碍。少君谬赞，既如此，随我回演武场。方才的邀约，该对象是尽力施行，让本君看看你的气量。若再藏拙，辱没本君邀约之意，休怪本君不留情面。能与先帝转世放手一搏，此等机缘千载难逢，对方总不会真下死手吧？大概。哈哈哈，少君既有雅兴，云霄自当不负期许。既如此，萧便僭越了，系冤，这才像话。有意思。你的眼睛果然麻烦。差距，鸿沟天堑般的差距。意境倒是独特，可惜太慢。到此为止吧。接我一试，耀阳印。不能应接。云耀方才的评价太直，混沌并非只有一往无前的毁灭。混沌规矩。云耀留手了，若是大长老等人在此，便能看出这一印的威力被云耀刻意收敛了至少5成，否则我绝无生还之谜。萧天落月如意谷，我云氏12公子2居其首，倒也相称。12云天之上，唯要独揽仙纲。任凭我们12公子如何精彩绝艳，在云耀面前，依旧要退居一舍之地。修行尚需勤勉，哪里是我不勤勉，实在是天亮遇见妖孽，和天黑遇见鬼一个道理。你的寂灭过于追求终结，失了混沌真意。混沌乃万物之始，亦为万物之终，始于无，归于无，其间生灭轮转，造化更迭，方是大道。你的枪只有归于无的死寂，却少了始于无的生机与生灭轮环的演化。我一直专注于寂灭的终结之意，却从未深入思考过寂灭与混沌与生灭轮回的关系。混沌道胎原来应该这样用。谨记少君教诲。回去调息吧。今日你弟弟宗祠之事，儿自行斟酌处理吧。这意思便是云耀不再追究，由我全权负责此事，最后谁受罚谁被处理，云耀都不会过问了。是，多谢少主。这人怎么这般大蛇随棍上，给个台阶就下。明日准你1天假。我这位药帝比我想象的更加深不可测。大公子，情况。宗祠一事，涉事子弟及其随从皆已暂时收押，等候发落。这是初步的口供与现场记录。冲突起因琐碎，过程看似一场因嫡庶偏见引发的意外，但偏偏碎的是镇魂碑，这等事涉云耀已密的敏感之物。我不信世上有这种巧合，结合镇魂碑上残留的阴邪灵力，此事必定有人在暗中推手。而知道镇魂碑事关云耀转生已密的云氏高层屈指可数，12长老恰在其列。云浩正是5长老的孙子，背后是5长老。可5长老云君在族中素有老好人之名，他性情中庸，不喜争斗，能坐上5长老之位，据说更多是靠了几分运气和资历。并且5长老一脉的娇女云如意，乃是先天福元体，最善趋吉避凶。这样的2个人，会纵容族人行此险招，只为扳倒我，这不符合5长老一脉一贯的生存之道，也与福元2字相悖，太明显了，反而像是被人推出来的幌子。云硕等人在何处？带我过去。是，大公子。大哥，云霄哥。2位弟妹，今日多谢你们护城舍弟。听闻平日你们便对他多有照拂，作为兄长，云霄在此谢过。大公子言重了，同族兄妹相互扶持是应该的。事情我已知晓，你们先回去好生休息。此事
我会处理。让今日前去七无殿禀报的假执事，立刻来见。假执事今日向少君禀报，你说是云硕与云浩起冲突，导致镇魂碑破碎。是大公子。哦，据本公子所知，云浩辱及数脉，挑衅在先，动手在先，怎的到了你口中，倒显得是硕儿过错更大一般？大公子明鉴，属下。是谁让你在少君面前如此措辞的？想清楚再回答。少君已将此事全交由本公子处理，若有半句虚言，是云浩少爷身边的大执事，他让属下汇报时只说冲突，不提缘由，最好能让少君因此对云硕公子乃至对大公子您心生不满。他威胁属下若不听命，吴长老就将属下贬到荒城挖矿。属下是受了胁迫，这才属下糊涂，属下知错了，求大公子开恩。怕不只是受了胁迫，还许了什么好处吧？冲着武长老一脉趋吉避凶的名头，想提前站队投资，就知道事情没那么简单。果然是冲我来的吗？宗祠事发，我若被云耀迁怒也是理所应当。若没有，幕后之人也可以完美隐身，继续谋划他的毒计，觉得我必定是凶。那谁又是那个吉？滚下去！今日之言若泄露半句，休怪本公子不客气。云浩现在何处？回大公子，刚才武长老亲自前来，已将云浩带往七福殿，说是要向少君负荆请罪。武长老携嫡孙云浩求见。少主既有要事，小弟先行告退。不必，既是宗祠之事，你也听听。是。少君恕罪，是老朽管教无方，致使这孽赃冲撞宗祠，惊扰少君清静，特带他来向少君请罪。少君饶命！少君饶命！都是那云硕先挑衅于我，我也是气不过才失手。少君明鉴，云浩表弟年少气盛，行事确有不当。其母出身我12长老一脉，身为兄长，未能及时规劝表弟，亦有失察之责，愿同受责罚。至于云硕弟弟，听闻大公子对他极为爱护，或许是下面人仗着大公子的事，行事才稍显张扬了些。毕竟大公子天赋卓绝，又得少君信重，威望日隆，底下人难免心生骄敬，行事稍欠稳妥。少君，自从云霄回来，他近前来。聒噪。没有云霄炮的核心意，今日镇魂碑碎，禁地被扰，我心中本就火气颇满，只是既已答应云霄给他个体面，这火便不好发作在云硕等人身上。还好有云浩这没眼色的东西，甚好。本君方才听你说，你要与他同罪。少主明鉴，小弟只是心有表弟，一时失言，恳请少主降罪。难道方才的挑拨被看穿了？云霄他怎么就能占尽机缘，得少主另眼相看？是灵体，倒也算难得，可惜珠玉在前，瓦砾难当，这点微末资质终究无用。是知错，谢少主开恩提点。都退下吧。既生瑜，何生亮？难道我要被他永远压一头吗？凭什么他就能是那珠玉？我若有混沌道胎，可惜那特殊灵体的持有者行事沉稳克制，
让我一时找不到制衡的契机。不过，好在这名身具特殊灵根之人心性浅薄，待其逾越规矩，正好借他监制各方势力，也算可用之人。主犯云浩交由少君亲裁，其余参与斗殴、煽风点火的仆从，戒篇30，封印修为，即刻发往北京寒铁矿脉服役100年，以儆效尤。是，大公子。吴长老，大公子。云浩贤弟这是？这孽障自作自受，能留下性命，已是少君格外开恩，不敢再叨扰大公子。老朽改日再备薄礼，登门致歉。这么晚了，云霄看方向竟是朝着七蜈宫深处的，难道他住在宫内？少君竟允他如此亲近，必须尽快将今日所见告知祖父。云殿延误在即，必须在那之前除掉这个最大的障碍。云殿延误，难道是为了延误之位？把我这个公认的12公子之首扳倒，空出的位置自然引人垂涎。但幕后之人为何如此自信自家子弟一定能补上？哪有不挑第12先挑第1的道理？还是有说不通之处。谁？哟，小子，听说你被咱们那位小祖宗打得挺惨。喏，老人家我心疼你，给你送好东西来了。您老消息可真是灵通，些许小事，何必劳烦您亲自来一趟？哼，你小子可是族里的风云人物，都盯着你呢。这回来才几天，想踩你上位的，想巴结你的，还有想模仿你讨那位欢心的，哼，群魔乱舞，那叫一个热闹。丹药内部竟巧妙地缠绕着几缕精准温和的耀阳之气，与我体内残留的狂暴气寒同源，正以一种玄奥的方式化开药力。显然是专门用于修复被耀阳神力所伤的经脉。这丹药，分明是有人特意为我此刻的伤势炼制，绝非二长老平日的手笔。温和磅礴的纯阳药力瞬间打开，如甘霖滴到经脉，所过之处，顽固的耀阳气劲被迅速中和驱散，受损的经脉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开始愈合，效果比我自己运功疗伤快了数倍不止。更令我惊讶的是，这丹药中似乎还融入了一丝云耀对耀阳之力的感悟，让我疗伤之余，对这至阳至刚的力量，竟也生出了一丝模糊的亲近与体悟。初回族中时，仅是靠近云耀便如受火焚，耗费许久才勉强压下暗伤。如今应接一世耀阳印，反而得此灵药，我们之间那层坚冰，似乎真的在某种心照不宣的默契中，悄然融化了一丝。二长老，您可知晓七蜈蚣为何变种清心藤？可是那位请神容易送神难啊！当年之举，本就是我云氏的一场豪赌。族里那些老家伙们，如今只怕巴不得有谁能蛊惑军心，让他对云氏多几分羁绊，最好留下血脉。二长老，关于今日宗祠镇魂碑一事，您如何看待？现在就说这事，不怕隔墙有耳了？萧对少君，知无不言。那声冷哼的意味不言自妙。你二人方才在本君眼皮底下传音私语，转眼便说知无不言，真当本君耳聋目盲不成？谁人不知这位少君脾气乖戾，最厌旁人在他面前耍小聪明。祖宗哎，您这偷听也来得太及时，太理直气壮了吧！回少君，方才与二长老传音，所言不过伤势琐碎，实不敢以此等微末私事扰了少君清修静听。然宗祠之事，关乎族内安定，萧既蒙少君信重，自当摒除私意，坦诚相报，绝无半分隐瞒之心，亦不敢因私废公，辜负少君。我这番话说的滴水不漏，之前传音是不愿以私事叨扰，此刻汇报则是出于公心与忠诚，公事私情都被我一通放低姿态的陈情讲完了，相当划不留手。
行了行了，小祖宗听着呢。有话快说，有屁有事快禀，别耽误少君修行时间。今日萧随少君赶至宗祠时，发现碑身西北侧有一道3寸长的暗裂，被人用阴诡秘法提前掩盖住了，不然以云浩等人的灵力，绝难撼动镇魂碑。若非萧以重瞳仔细查验，险些被蒙蔽过去。这是现场残留的灵力痕迹，混杂特殊的阴寒气息，与12长老一脉的灵力有些相似之处。萧怀疑，此事背后恐非简单的嫡庶义气之争，目标或在于挑起少君对萧之恶贯。深层目的尚待查证，然镇魂碑受损，惊扰宗祠，其行可诛。萧恳请少君允准彻查此事，揪出幕后黑手，以正足风。若有人处心积虑借云耀之手除掉我，那么谁最乐见其成？只是萧年轻识浅，人微言轻，总有诸多关窍难以响明。可否请少君拨容，为萧指点迷津，拨云见日。和柔媚上又做这般姿态，生玄典。少君是指此事与生玄典与12长老一脉迫切需要在云巅演武中保住席位有关。12长老内脉近几代确实人才不鲜，年轻一辈连续几届折戟云巅演武。若此番轮换再无人能跻身12公子之列，二长老依照族规，是否将开启生玄典？不错，生玄典也就是主脉换位战一旦开启，更是群狼环伺，诸多早有准备的强势旁系都将发起挑战。若首典失败，主次易位，资源削减70%，12这脉恐有沉沦之危。所以根源便在这迫在眉睫的云巅演武。12长老一脉必须确保云池此次能成功登上12公子之位，而云池拥有的噬灵体虽也算不可多得的天阶体质，却偏偏撞上了我的混沌道胎。噬灵体霸道有余，精纯不足，更缺乏混沌演化万物的玄妙，仅是混沌道胎的下位灵体，故两人修炼所需的顶尖资源，自然进阶优先攻击我。因此，若我失势，我和云痴的资源争夺是明摆着的。只是，即便族中破例将最好的资源全数堆给云痴，以他的根基，想在轮换前突破瓶颈，并在云巅演武上击败其他天骄，胜算依旧渺茫。能勉强蹭上个末席，都算他祖坟冒青烟了。12那个老阴货到底想搞什么？等等，老夫想起来，那个老家伙常年研究那些失落古籍，对远古时期一些涉及夺机换鼎的阴损秘术，可是热衷得很呐。夺机换鼎，怪不得第一步是出手挑拨我与云耀的关系。若我意外被少家主厌弃，甚至被惩戒之道胎受损，届时12长老便可打着为家族保留混沌天骄、弥补损失的旗号，先斩后奏，动用禁忌邪术，尝试剥离转移我的道胎本源，强行灌输给云池。哪怕只能造就一个根基不稳、前途有限的伪混沌道胎，也足以让云池实力暴涨，在云巅演武中脱颖而出，保住他们那一脉的地位。届时木已成舟，有云耀厌弃我在先，又有新造的伪体质，家族大概率会默认此事。好一招借刀杀人，李代桃僵，解除了我这最大的阻碍，又能夺我道金。噬灵体、混沌道胎，倒都是绝佳的养料与容器。若混沌道胎对先帝转世也有作用，12长老一开始的打算，难道是和云耀一起分了我？萧惶恐，萧只知效忠少君，守护云氏，此身此命，皆为少君与家族所用，不敢有负。我这番话，即使始终，更是隐晦的祈求。我活着远比成为容器对您价值更大，求别惦记。哼，记住你今日之言。与云耀打交道，真是无异于在无尽深渊上走钢丝。每一次对话都暗藏讥讽，稍有不慎是万劫倾覆。在看着我。各方势力如同纵横交错的旗线，
而我，既是执旗者，亦是棋盘上最危险的那颗棋子。诸位欲以我为棋、为鼎、为踏脚石，那便看看我等谁能执子问鼎。剥离本源，造就伪体，12长老那点手段也配寄予混沌道胎？暴殄天物，徒具其形，难成其神。他们根本不明白混沌道胎真正的价值何在。此等体质堪称天地间最完美的道基。混沌包容世界演化万物的特性，对我这先帝转世之身都有难以估量的赋予。若本君欲行那夺机换鼎之事，譬如芝兰玉树，欲使其生于庭阶耳。既然这株难得的仙苗已在我庭院中扎根，且生长得如此合乎心意，我又何必急于一时行那焚琴煮鹤之事？好生栽培，令其枝繁叶茂，自成一景，岂不妙哉？罢了，这样才有赏玩之趣。难怪我总是不自觉地对他多几分宽容。这般惊世天赋，配上那恭顺狡黠、锋芒内蕴的性子，确实颇为有趣。本想今日便将混沌道胎的隐秘彻底点破，好生吓唬一下他。奈何二长老在场，此事关乎重大，外人还是不要知道为好。改日再寻个机会与他细分说也不迟。还是看他在各方势力间从容沃软的模样更有意思。棋盘已备，棋子已动，我这位执棋之人只需静观其变，偶尔落子惊风雷，这通天大义才刚刚的开始。父亲，您为何如此狠心？浩儿可是您的嫡亲血脉啊！您就眼睁睁看着那云妖下此狠手吗？我的浩儿啊，他还是个孩子，他做错了什么？是啊，父亲，哪有不疼自家子嗣反偏向外人的道理？若不是您偏心，将那些顶级资源都给云如意那个不知来历的野种，丝毫不顾及我们，浩儿怎么会心生不满？又怎么会兵行险招，落到这般田地？我又怎么会到如今还只是区区合体境？今日七无殿内，云耀眼中暗藏的冷酷和云痴看似求情实则挑拨的诛心之言，风雨欲来呀！这潭水太深，我和我这一脉不能再掺和了，绝不能让云如意受到任何牵连，那才是我们这一脉真正的福源所在。闭嘴！你们当真以为我老糊涂了？不知道你们背地里和12长老搞的那些龌龊勾当，若非老夫尚有几分薄面，少君只惩处了浩儿，你们以为我们这一脉还能安然无恙？当年老夫流落荒野，重伤濒死，若不是小如意救了我，又以自身福缘为我续命，老夫早就是一抔黄土，哪还能好端端站在这里，让你们享这么久的富贵荣华？父亲，我云氏历来能者居上，浩儿心术不正又技不如人，老夫拼着这张老脸保他一命，已是尽了血亲之情。明日你们一房还有所有参与此事的仆役执事，全部给老夫收拾东西，滚去荒城静思己过，没有我的命令，永不得归。祖父，那云霄去了直律殿，又见了二长老，少君那边似乎也没有进一步追究宗祠之事的迹象。可恶，怎么就这么轻飘飘放过云霄了？哼，云霄小儿倒是小看了他笼络人心的手段。那我们接下来，孙儿的噬灵体已到瓶颈，若再无法得到精纯的混沌本源，急什么？云霄如今气运正盛，少君又隐隐偏向于他，硬碰硬非是上策。宗祠之事未能一举建功，已经打草惊蛇。祖父，少君他是不是察觉了什么？今日分明是警告。云耀心思难测，但他既未立刻发作，便说明此事尚有转圜余地。上位者御下如同羊骨，总是落见底下人为了讨好他而争斗，哼，优胜劣汰而已。我们要在他真正将云霄视为心腹之前，拿到混沌道胎。可是祖父，我们为何一定要依附那云霄？若能得到完整的混沌道胎，我们祖孙按照这古符记载之法炼化，未必不能。住口！此事绝不可再提。一夜调息，伤势尽复，昨日的感悟也彻底消化。
对混沌之力的掌控又精进一分。唯有气海深处那道属于云耀的神力标记，依旧静静盘踞，提醒我如今处境的微妙。随本君走走。是。这位祖宗嘴上说着不追究，但亲眼看到这碍眼的裂缝，心情能好才怪。前世的职场经验告诉我，领导说的没事，绝不是真的没事。万一是在考验眼力劲儿呢？该哄还是得哄。少君，此碑受损，虽表象已清，然裂痕骤在，凶煞未平，终是不美。萧愿尝试修复，以为碑中引领，一全少君之心。你能修复？萧愿尽力一试。允，修不好就下去把界边领了吧。险些忘了，我身上还系着石鞭呢。这祖宗当真是一点旧账都不忘。混沌演化，破缺复原。你对混沌道胎的运用倒是愈发精妙了，全赖少君昨日指点，萧方能有所领悟，能稍解少君烦忧，不负教导之恩，萧心一足。看，这不就顺毛捋平了？此碑之下灵脉特殊，连通着宗祠禁地核心，那里便是本君降临此界，元神与肉身彻底融合归一之地。剧情中写过这天地异象，彼时仙元入界而来，引动9天耀阳垂落，地心熔火奔涌，千里之地，3日见光耀不息，法则共鸣。仙元转世是云氏最顶级的隐秘，按理绝非我能知晓，必须避开这个核心禁忌。原来此碑竟与少君降生之地气脉相连，难怪运有如此神意。却不知萧与少君竟有如此缘分，莫非少君亦是凭借宿魂秘仪之力降临此世？不知少君前世所在之界又是何等浩瀚景象？这种沉默比直接的质问更让我心悸。云耀的洞察力太过敏锐，我这番表演或许能瞒过一时，但未必能永远瞒天过海。这柄悬在头顶的利剑，不知何时会落下。你前世之界又是何等光景？看似随意闲谈，但云耀可以无视我的问题，我却不能不答。二长老说的没错，果真是活祖宗。前世人生天地之间，若白驹之过隙，忽而已。萧前世不过是碌碌众生中一介凡人，寿不过百，每日为生计奔波，所见天地不过方寸之地，所历世事无非柴米油盐。比之此界大道无垠，修士飞天遁地，实乃云泥之别，不堪相比。机缘如此，当好生把握。萧请进。回殿。是。此人竟能进入云霄卫，还被安排到七无殿当值，12长老的手伸得比我预想的还要长。云芝拜见少君，奉家族调令，今日起入职云霄卫，特来向少君报道，听候差遣。少君，奉统领之命，呈送本季度云氏各域巡防纪要，请您过目。祖父果然神机妙算，上位者需要的从来不是独一无二，而是可供选择与制衡的工具。只要我能展现出足够的价值，取代云霄，我便是下一位云氏天骄。这云霄在少君面前就装的这一副温良恭俭让的模样，连这等天骄都需如此伏低作小，怪不得祖父那般忌惮。看来少君的身份与实力远比外界传闻的更为恐怖。少君，晨露寒重，饮些热茶暖暖身。云池堂弟当值辛苦，可要也来一杯。想来少君仁厚，不至于吝啬殿中一杯灵茶。这是什么意思？不过是戴罪随侍，真把自个儿当成七武殿的主人了不成？多谢大公子美意，只是这茶乃是少君专用之物，灵气非凡，吃身份低微，岂敢妄饮？好了，无事便退下吧。是，迟告退。他竟然是在强撑，也是。云浩都被废了，云硕作为冲突源头，少君怎会不迁怒于他这位兄长？他之前那般急切地针对我，故意激怒我，引得少君撤退，定然是怕我久留看出他的破绽。他上世绝对不接受。12长老一脉如同潜伏在阴影里的毒蛇，没有确凿的证据链，家族绝不可能因未遂的阴谋，就对一位实权长老及其嫡孙施以雷霆手段。
既然如此，与其被动等待对方出招，不如主动将计就计，引蛇出洞。这第一步便是示敌以弱。我要让他信我重伤在身，实力受损，让那份贪婪急切奔放。春日风邪侵扰，您看我都咳嗽了。少君快多饮些热茶，暖暖灵脉，驱驱寒气。少君批阅族务甚是辛劳，削给您捏捏肩，或者捏捏腿。本君今日才知你竟如此细度。知道这关算是过了，默许本身便是一种无言的纵容。我接下来行动尽可放开手脚。少主，萧有一事向少君禀明。说，按族规，凡位列12公子者，需定期轮值去族学授课，以示薪火相传，砥砺后进之意。萧蒙家族不弃，天列其中。此前已接下2长老分配，今日未时，须往日辉院授课。哦，又要告假。昨日方准你休息，今日便又有了政务。他真当这随侍是恩赏，而非惩戒了不成？萧万万不敢懈怠随侍之责。只是，说来，族学里那些小家伙，平日听闻少君煌煌威仪，皆仰慕如瞻日月，心向往之。若少君今日恰巧得暇，肯移尊部，亲临族学一览风貌，哪怕只是驻足片刻，于他们而言，便是无上的荣光与激励。远胜萧在此空谈百日千日，不知少君可愿屈尊，随萧一同前往观览？带路。是。少君请。想将我视为踏脚石，取而代之，那便看着这棋局之上，在这位心思如海、掌控一切的先帝面前，能演出怎样一场好戏。不知少君欲往何处？吃这就去准备仙鸾鸾驾，愿率小队随行护卫左右，以防惊扰圣驾。上钩。准。少家主云耀，他竟会亲临族学。不知少君驾临，未能远迎，恳请少君恕罪。方才所讲，灵力运转核心在于意动气动，气动力生，重在引导与控制，而非依靠蛮力驱使。譬如你初练，运转基础引气诀，用你最强的招式，功效。看明白了，灵力如同江河之水，堵不如疏，疏不如引，关键在于找准流转的关窍与韵律，因势利导，4两拨千斤，这便是微操之精髓所在。诸位可互相切磋一试。云丽，你这跌浪劲，软绵无力，破绽百出。看来上次受罚之后，你这丹田气海是彻底废了。不如早些滚去月曜，不，月曜院怕是都嫌你累赘，还是去云崖小围和那些奶孩子作伴吧。不过他们尚且丹田圆满，未来成就恐怕都远在你这废物之上。我之前被云啸神力所伤，丹田受伤，虽非不治之症，但需要极罕见的宁元固脉丹方能根治。此丹炼制不易，加之我输出身份又得罪过家主，自然无人愿意为我这个弃子冒险出头，以致伤势拖延至今。同族切磋，点到即止，恃强凌弱，攻人伤主，非君子所为，亦有违族学教诲。是，大公子教训的是。我本想讨好少君，却不想先得罪了这位明显更得少君纵容的大公子。没想到云丽这个阴沉的小子，竟然还和大公子有交情。上有所好，下必甚也。此乃固元复仙丹，足以根治你丹田旧伤，拿去吧，好生修炼，莫要再因一时意气行差踏错，堕了自身志气风骨。当然，这并非云耀所赠的那盒九转还玉丹。若是拿那位祖宗亲手炼制的丹药送人，以他极度小心眼的性子，指不定又要怎么折腾。不过，我给出的这颗品阶比宁元固脉丹高出不止一筹，更是对症下药。
这丹药正是我梦寐以求之物。我曾在执事堂外徘徊数次，黯然离去，却没想到最终伸手拉我一把的，竟会是我曾暗自记恨的兄长。那人明明已身处云端，为何要理会我这身陷泥泞、心怀恶念之人呢？哦，对本君不敬之人，兄长倒是慷慨。你可知此子对你可是积怨颇深，嫉恨难平呢？少年意气，难免行差踏错，一时心魔障目罢了。谁人年少时没有几分争强好胜之心？我观他行事虽阴沉偏执了些，但底线未失，对弱者尚有庇护之心。方才冲突，恐怕多半是为了护住刚才上台那庶出少年吧。也是我思虑不周，未曾想叫那少年上台，会使他被嫡系针对。少君尊贵威仪，又何必与一位挣扎求存的少年计较？多谢大公子。族学乃清修之地，非争强斗猛之所。天资心性乃大道之基，云石无论子弟，皆应以修为精进，何以敌数？若再有无故欺凌同族、罔顾规矩者，无论出身，严惩不贷。谨遵大公子教诲。在云霄拂袖化解掌风的瞬间，他周身气息又出现了一次若有若无的凝滞。虽然转瞬便被完美掩饰，但对于我这身负噬灵体的人来说，这无疑是清晰的信号。大公子，若遭遇灵力属性与自身相克的对手，近身交锋时该如何化解？大公子，施展身法高速移动时，如何才能保持核心灵力运转流畅不滞止？位置访奇，运霄宣琼感激。哇！似乎确实比单纯作为一把锋利的刀，或是一个有趣的容器，要来的顺眼些许。谢大公子指点。少君，课程已毕。戏演得不错，可需本君稍作配合。萧愚钝，不知少君所言何意？可是萧方才授课有何不妥之处？少主和大公子真的来了！这好像真的学会了。少主刚才是不是看了我一眼？纯粹由耀阳神力压缩而成的能量核，我怎么有种不祥的预感？兄长既要演出虚弱之态，本君怎忍心不相助？他只是用最霸道的方式，强行帮助我伪装伤势。抱元手一，引耀阳入身，以寂灭那束生机。我目前看起来的确像是重伤未愈。至于吸收炼化了多少耀阳本源，这种事就不便告诉云妖了。现在想了，不必太感谢本君。如果他眼里那促狭的笑意能再好好掩饰一下，我说不定真会道一句谢。忍了，全当是让着自家性格恶劣的弟弟了。少君，回吧，稍后你自会知晓。绝对有大事将要发生了。大公子，果然，他方才为云丽出头，少君果然不满降下责罚了。不知方才少主可是？啊！
定是大公子近日教学辛劳，旧伤复发。小弟近日偶得一株3000年份的血玉灵芝，愿奉上，也请海涵小弟之前的冒犯。有劳云芝当地挂心。不过是昨日运功过急，引动了些许旧伤罢了。原来如此，说起来都怪云浩那厮莽撞无知，若非他蓄意挑衅，大公子何至于被牵连？过去之事不必再提。大公子心胸开阔，是小弟失言了。来了。想起他方才说的稍后自会知晓，我并未出声打扰。九霄玄榜应仙期，万玉天骄叶青云。九霄青云榜是九霄青云榜开启了盛世，这是真正的大征盛世啊！登榜，我必登榜。诸位可知这九霄青云榜的来历？此乃天道所定之榜，从无固定的开榜时日。那上榜到底有何好处？怎么一登榜就盗图贪荡了？小娃娃，这上榜之力，堪称逆天。不说那些上古传承、秘境钥匙之类的奖励，那些底蕴深厚的宗门世家，谁还会缺这个？那些大人物看重的，是登榜之后，个人得天道眷顾。宗门享气运繁宝，是气运2字啊！上榜天骄越多，足运宗气越盛，更可照战天地灵脉，庇护一方疆域。你们可知顶顶天上那个云，便是靠一代代天骄杀上九霄青云榜，才得以稳坐四古世家之首。青云榜，传朕旨意，凡我大夏子民武龄300以下者，皆可征榜，令太子、三皇子即刻出关。剑道当兴，让我看看这一代的年轻人能走到哪一步。阿弥陀佛，红尘万丈亦是炼心之所，佛子下山去吧。儿郎们，让那些人类瞧瞧我妖族天骄的厉害！前辈，求您别卖关子了，到底怎么才有资格参加？嘿，小子别急，凡属此界生灵，仙龄300以下皆可参与。天道会先筛选出万余位最顶尖的天骄，赐下青云印记。这烙印显于额心，便是初始参赛凭证。待九霄青云榜真正开启后，未得印记者便能挑战拥有印记者，胜则夺印。往届不乏能遮掩天机的隐血天骄半路杀出，故而这榜单排名并非一成不变。天地玄黄，你这灵瓜一杆要3块下品灵石，2块，最多2块。老子上皇榜了，结瓜记账，等老子发达了，给你盖一座灵石做的瓜铺。老子上榜了。小子，交出那株幽冥草，饶你不死！也不枉我！现在轮到老子追杀你们了！一榜，江致远。啥玩意儿？帮我进阶？天榜？天榜！看见没有？老子就是这一代的天骄，未来的真仙，哪个不长眼的敢上前来一试？虎哥威武！恭喜虎哥荣登天榜！天榜，
井底之蛙，也敢妄称无敌？你敢小瞧我天榜天骄？小小狂徒，可笑可笑。且莫急着张狂。榜单初开，许多真正的妖孽都在禁地秘境修行，气息尚未被天道完全捕捉。更何况，如今不过是此番盛世的一点预热罢了。这天地玄黄4榜，连座次都未曾排列，谁知你在这天榜之中是位列前列，还是掏赔莫座？你等可知，这4榜之上，尚有一榜，名为仙榜。唯有如我4世3宗2朝之般传承恨骨的世家嫡系道子神女，以及4域8荒之中那些身负逆天体质或拥有大机缘大气运的真正怪物，才有资格位列其上。4榜虚名，于尔等而言，或许是穷尽一生追逐的幻梦，但在仙榜天骄眼中，或许与那在泥泞中挣扎求存的皇榜之辈有无甚本质区别。原来少君之前感知到的天地异动，竟是这九霄青云榜现世。仙榜已开，真正的青云之争迫在眉睫，内患不除，何以正风天下？计划有变，12长老那边必须尽快彻底拔除，不能再拖下去了。这是何榜？为何不见明慧？唯有此等惊世异象。冰莲阵盘大日，难道是太古神王现生？可青云榜不是只录300以下的年轻天骄吗？36品惊世冰莲，是北极神宫深处沉眠的那位冰主，他竟然真的要借此带奇云归来！周天星斗命运盘，天机阁，怪不得这一代并无道子登上仙榜，原来他们的底蕴谋划竟然在此，这是要窃取此世气运，助那位星剑再进一步。这耀阳烈日，难道是族中秘简留存的那位？月儿，马上去请老祖出关。这榜上的3道异象，代表的是3位早已站在此界巅峰的古老存在，他们强行介入九霄青云榜之争，是窃取天地造化的逆天之举。历经万劫，那位的脾气还是炽烈如初啊。也罢。云世清全族之力接引先帝转世，已是逆天惊世之举。没想到这样的疯子竟然还有2尊。天机阁北极冰神宫竟也敢行此疯狂之举。青云帮只收录仙灵300以下者，这意味着这些老怪物重新降临此世的时间，绝对都不超过300年。这一届的九霄青云榜，恐怕是
是亘古以来含金量最高也最恐怖的一剑。他们不会真的要亲自下场来争这个榜单排名吧？这纳星之士竟已疯狂到这般地步了吗？我一直以为云氏已是独一份的疯狂，此刻才知，在这片大陆的深水下，还潜藏着2条巨鳄。当你发现有一只蟑螂的时候，好险好险，差点被清理门户了，就代表暗处一定还有一窝蟑螂。一想到那轮耀阳烈日可能出现在擂台上，与一众小辈竞技，就觉得画面太美，他感到强烈的紧迫感。水越浑，机遇越大，危险也攀升。我必须尽快解决12长老这个隐患，才能应对这场风暴。药弟，大腿再让我抱抱行不？倒是比预想的早了几年。少君，青云榜忽起，各方动荡，族内若不安宁，恐难在榜争中全力施为。届时若堕了云氏威名，你有何想法？回少君，九霄青云榜事关重大，不容有失。然族内12公子之位已定近30载，虽不乏英才，但久无变动，难免滋长懈怠之心。依萧浅见，或可借青云榜将起之机，提前开启云巅演武。哦，提前开启云巅演武，理由？其一，太弱留强，择优而取，以最巅峰的状态应对九霄青云榜，方显我云氏底蕴。其二，可借此良机，清除一些早已不合时宜的顽疾陈客。过来，再近些。上古世家皆有隐秘天道印记的秘法，我本欲稍后去寻2长老帮忙，没想到云耀竟主动帮我引去了。这位小主宗的好感度总算没白刷。转过去。在这位面前，任何心思都无所遁形。身家性命操于他人之手，却又因这灵力带来一丝被强者顺毛的舒适感。少君明察，知少君不系俗物，然此事关乎云氏未来万载气运，不可不察。应对此番九霄青云盛世，倾其所想所为，皆是为了云氏荣耀延续。为了少君能省些心力，您以为如何？他比我大1万岁，不丢人，不丢人，不丢人！比实打实挨他一掌还要难受，仿佛灵魂都被揪住揉捏了一把。本君怎么觉得你最近内心活跃的过分呢？兄长说的倒是冠冕堂皇，借本君之手行你清理门户之时，这套路你玩的越发娴熟了。准了。传本君令，3月之后提前开启云巅演武，决胜12人，授12公子之位，向核心全运，承宗族气运，代表云氏征战九霄青云榜。谨遵少君法旨。成了，心中悬着的大石终于落地，谢少君。用完就丢，跑得倒快。具体事宜你与大长老协同拟定吧。3月足够布好局，请君入瓮了。来来来，都说说，究竟是哪家手笔如此之大，竟敢劫引内卫？这是要赌上全族1万年的气运不成？难道是云？无意有此怀疑，否则那八卦老头这次组局怎会独独漏了云氏？他和云氏老二还是1000年久友呢。哎，我说你们糊涂，照天机阁的那群神棍算算，不就真相大白了？你才老糊涂了！那天机阵盘哪位星剑？
可他家已经有云霄小子上仙榜了。云氏纵然底蕴深厚，又哪来这么多的磅礴气运，能够同时供养2位绝世仙才？更何况其中一位还是那位。嘿，老冰块，别他娘的在旁边装深沉，快老实交代，那36品冰莲是不是你家搞出来的手笔？放屁！我北极玄宫冰清玉洁，岂会行此等逆天窃运之事？本座还怀疑那是你夏家老祖宗留下的后手呢，必定是你们暗中搞出来的把戏，意图栽赃陷害。胡说八道，尽是污蔑！我大夏秉承人皇之道，堂堂正正。何为贵诸位冷静？就是不知道最先按耐不住会是谁。少君，按官例，演武之前需先进行小云巅试炼，筛选最终资格。往年试炼多定于万寿古域，只是万寿古域核心区域近来灵力异动频繁，妖兽躁动不安。萧愿王应在试炼开始前，将万寿古域彻底清理妥当。正愁找不到合适的理由离族，给12长老创造动手的机会。你此番究竟是来请示的，还是来向本君辞行来了？萧是来向少君请假的，待处理好那边事务，定第一时间赶回少君身边，随侍左右。可把你的枪给本君。这柄伴随我多年的本命法器，他此时所要，是何用意？请少君过目。材质尚可，运着一混沌武器，炼器手法粗糙了些，承载你出城的混沌寂灭意境已是勉强。若遇至阳至刚之力，便有崩毁之虞。你既修复了镇魂碑，这缕无主残魂便算给你的谢礼。以此兽凶煞本源为引，重铸香魂，方可匹配你的混沌道胎。我能感觉到纪渊正在经历一场脱胎换骨的蜕变，以太古凶兽神魂为基，以先帝圣火为炉重炼法器，此等手笔非有大神通者不可为。多谢少君。不论前世如何，今生此世，我们2人是兄弟。皇帝他特意在此时赠枪，难道是担心我此行安危吗？去吧，有本君留下的印记在，纵有波折，亦当翻手可平。他终于要离族了，祖父，这是我们最后的机会。闭嘴！你懂什么？越是这种时候，越要沉住气。云要提前开启云巅演武，这一招堪称釜底抽薪，将之前的谋划瞬间打破。如今只能铤而走险，这便是云霄的阳谋，以大势压人，逼我们应战。祖父，孙儿以噬灵体起誓，绝无看错。云霄定然伤势未愈，这是他目前最虚弱的时候。我们若再不动手，待云巅演武结束，就真的没机会了。为混沌道胎，终究是下场隐患无穷。若非要行险，何不一步到位？云霄必须死，但他的混沌道胎一定要完整无损的抽出来。唯有完整的混沌道胎，才能承受住万灵血煞阵的冲击洗礼。届时你用噬灵体吞噬其本源，蜕变成亘古未有的噬混沌体。届时莫说12公子之位，便是九霄青云榜上，你也能盖压同代。祖父，这万灵血煞阵真的能成功吗？若万一云霄脱困……放心，万寿古域正是布阵的绝佳之地。他既自己选着死地，就休怪老夫给他送葬了。以万千妖兽精魂血血为祭，
引动古域深处太古煞气，重伤之下陷入此阵，绝无生还之力。孙儿，他的混沌道胎，注定是你登临绝顶的踏脚石。老不死的，表面吵得脸红脖子粗，演给谁看呢？他娘的，一个个装疯卖傻，没一个省油的灯。不过云氏那事儿，哼，8、9不离10了。北极玄宫那老冰坨子装得挺像，姬文渊句句套话，江守卓纯纯搅屎棍，哪像我大夏的儿郎淳朴。混沌道胎的气息，是云霄。刚才那神识虽浩瀚霸道，但应是某位大能，并无恶意。不过，论神识的霸道，谁又能比得过药帝？天天与云耀同进同出，我对威压的运值已经被拔高到离谱的程度。如今再感受这些大能的神识，竟觉着不过尔尔。我觉得自己膨胀了。大公子，这位便是荒城的家主云烈。荒城云烈，恭迎大公子。云烈家主不必多礼。罪人假人拜见大公子。贾执事在荒城看来适应的不错，气息沉稳了不少，少了不少以前的浮华算计，倒顺眼不少。贾兄来荒城后行事勤勉，对我这完孙也多有照拂。这少年想必就是云烈的孙子了。方才我感知到下战神识时，这孩子的目光也下意识瞟向天空，此刻看我的眼神充满探究。你有什么疑惑？大公子身上的感觉好神奇，像把一轮特别耀眼的烈日包裹在很深很大的水里。直觉系，刚踏出族地，混沌道胎竟被接连看破2次，这次更离谱，连云耀流的神力印记也被这懵懂少年一语道破。那印记蕴含先帝本源气息，位格极高，便是刚才的下战也绝无可能察觉。大千世界果然卧虎藏龙。石头，休得胡言！你叫云石，名字很结实嘛，小家伙直觉很准。物生交精，人外有人。让大公子见笑，这小子和他爹一样，没啥别的本事，就是对危险和特殊气息直觉奇准，祖传的笨天赋吧。在这荒城讨生活倒也管用。出发。是。血月吞天，时辰到了，任务完成，你等即刻撤离，回禀少君。大公子，血月当空，凶兽癫狂，您独留于此，速归。接下来的伏杀，12长老必然准备万全。这种级别的斗争，云霄卫留下除了徒增伤亡，别无他用。他们都是家族耗费心血培养的精锐子弟，折损在同族内斗中太过可惜。24位仙君，6位后期，1位巅峰，12长老果然大手笔，这是把积累多年的案子全掏出来了。专业，谁说反派都死于话多的？看看人家，多谨慎，多干脆。此子心性、天赋、实力、气度，皆堪称绝顶。若生在我这一脉，何须行此险招？那废物家主究竟哪里修来的泼天气运？同父同母，看亲弟云硕不过中人之资，差距何以悬殊至此？天道不公，那便逆天夺之。找到你了，云痴堂弟。这是我第一次真正意义上的杀人，比预象的平静。能感到心跳快了，这身体本能的反应与意志无关。前世20多年建立的道德观念，
与今世19年残酷世界的生存法则，在这一刻完成了最后交接。轮回路上，做个普通人吧。补刀，反派死于话多，杀人必须补刀。第1弹，送地府轮回洗白优惠券。对敌需禁绝。选择了这条路，就不能回头。仙王，你竟已踏入仙王境，你还不到20岁，不到20的仙王，这怎么可能？在浩瀚的天元大陆，修炼分2大阶段，凡阶7境，能修至大成已是凤毛麟角。想要退凡成仙，需渡劫飞升。仙道9境极为玄奥高远，仙王乃第6境，能自由穿越空间。至于仙帝，古往今来无人能踏出最后一步，在上界天骄也不过凡阶7境的地步，竟已登仙王。天道何其不公！有人苦苦挣扎半生，也踏不出退凡成仙那一步；有人从出生便是以仙为起点。老夫苦修近1000年，耗尽资源才触摸仙尊门槛，而他20岁仙王。云痴死了，无妨。老夫与他一脉同源，这混沌道胎，老夫亲自来取。只要得到你的混沌道胎，以老夫1000年修为，未必不能强行炼化融合。届时，老夫将拥有混沌道胎的无上潜力，兼有1000年经验底蕴。老夫要借你之道基，直指仙尊，乃至窥探那至高无上的仙帝大道。云霄再妖孽又如何？若给他足够的成长时间，我恐怕都难以企及。可惜，他今日就要死这儿了。狂妄小儿，他在拖延。晚了。小子，死到临头还要耍什么花式？二长老，救命啊！他们好多人欺负我一个啊！这一觉睡得真舒坦。哪个不开眼的吵吵嚷嚷？小小子，不是说了这人偶超贵的，不到要命的关头别乱用。3。仙尊境，唯有仙尊言出法随，一字可定乾坤。二长老，你怎么会在这里？我明明派人……臭小子，不是说好了关键时刻才用这须弥化偶吗？这才哪儿到哪儿？这是老夫给你救命用的，不是让你拿来耍帅省力气的。害老夫一炉上好的丹药都炼废了。你看看，就这就把你逼得用出人偶了。你仙王境的实力呢？混沌道胎的神通呢？重瞳是摆设吗？还有那么多护身法宝呢，非得咬老夫。我和你说，老夫当年像你这么大的时候，您像我这么大的时候，还在被3长老追着满山揍呢，因为偷了他老人家养了800年的醉仙梨烤了吃。闭嘴！那是老夫帮他消化消化。臭小子，别打岔！真是，早知道你这么败家，老夫还不如把炼人偶的材料喂狗。哼！诸位，不会真的以为我云霄是脑子一热就来这龙潭虎穴单刀赴会吧？我看起来很傻吗？我动用仙气禁天锁聚其封锁万寿古境，就算仙尊强闯，也需要1炷香。这点时间足够杀他10次，可他竟然直接把2长老揣兜里带过来了。那是2长老炼制的替身人偶，这是随时召唤的护道仙尊。失败了，计划败露，就算侥幸逃生，回去也必遭严惩。我这一脉将彻底断送。横竖都是绝路，既如此，那就一起死吧！他要自爆！
要一开始就是云霄，要让云霄神魂重创，道途止步。小小子！耀阳印记，那位的本源印记，他竟如此信你，为什么竟让他连本源印记都赐下护身？难道你早就知道了？云渊是你，一定是你违背血愿，将秘密透露给了他。若非如此，以此子不足20变仙王的绝世天赋，心高气傲尚来不及，怎会处处伏低作小，将少君哄得如此信任他？老十二，你休要血口喷人！老夫从未违背血誓，一定是你，定是你通过隐晦手段暗示了他，否则如何解释？老夫要告上长老会，以云渊违逆祖师，其罪当诛。云霄早就知道云耀是先帝转世，他知晓云耀前世的经历、性格乃至心结。原来如此。你是自己看到的，你这双眼睛，好一个混沌道胎，好一双上古重瞳，竟能窥破如此天机，难怪你能将他哄得如此信任。你早知道他的根脚，早知道他的软肋，你所有的恭顺体贴、兄长的姿态，全都是算计，是演技。云霄啊云霄，你才是藏得最深的那个。少君若知晓他如此信任的兄长，从一开始就别有用心，他会如何？事情超出控制了，没想到他最后搏命的秘术，竟会窥探到我心底最深处的秘密，必须立耳长老！我的重瞳剧烈刺痛，我清晰看到那冰冷金色的深处，足以焚尽星河的血色正缓缓晕染，那是比怒火更可怕的东西，被彻底撕裂的毁灭欲。少君，您听见了吗？云霄此子其心可诛啊！他早已窥破您的无上尊慧，他的一切所作所为皆是谄媚算计，毫无真心。此等欺君罔上、窥探天机之徒，当抽魂炼愧，以儆效尤啊！无数破碎的画面，与眼前这张着清俊却虚伪的面庞重叠。少君息怒，此事。这目光让我感觉如同被剥光伪装，赤裸裸站在万古寒冰前。锁仙塔，锁仙塔，有他亲手炼制的顶级仙器，囚禁重犯的绝地。我来不及挣扎，也无力挣扎，连混沌道胎都在本能站立，警告我不可与暴怒的先帝抗衡。那力量带着冰冷的失望，让我生不起丝毫反抗的念头。云霄，你让本君很失望。云霄，任你天赋绝世，心机深沉又如何？在绝对力量之下，不过是蝼蚁。云霄已死，精锐尽丧，但只要将它炼化，我就有机会。少君震怒，很可能不会追究我劫杀之事，未必没有翻盘的可能。那些话如同淬毒的冰锥炸入神魂，我突然觉得很可笑。可笑我明知二长老在旁边足以护他周全，却还是放心不下，分出一缕神识关注。结果呢，换来的是早在最初就被洞悉了深藏的隐秘。那些让我熨帖的关怀、攻术、笨拙包容，全都是建立在知晓我先帝转世基础上的精心表演。我被骗了，被我觉得有趣、给予了期待的兄长，从头骗到了尾。好一个云霄！
废物利用也算你的造化。既修适龄之道，今日便是个够了。平和死案，下一个便轮到混沌道台了。小金屋气到炸毛喷火，这可如何红起？少君，小小子或有隐瞒，但其心性绝非奸恶，对少君对云氏绝无二心啊！恳请少君明察，容他解释。老大，你倒是说句话呀！萧小子被关进锁仙塔了，那是人能待的地方吗？少君正在盛怒之下，万一真把萧小子给……小人稍安勿躁。我如何能安？当年那位触怒先帝的仙尊在里面撑了多久？我3日可道基崩碎，神魂俱灭。小小子不过仙王，又能撑多久？少君虽怒，却未当场格杀炼化，只是关入锁仙塔。此事尚有转圜余地。转圜？怎么转圜？我转成圈了，他也谁都不见。别忘了宿魂秘仪，天道选中的灵魂与少君极为契合，小小子不会有性命之忧。你个假正经的，又给老夫打哑谜！但愿如此。不行，老夫得再去想想法子，至少得让少君替小小子说句话呀！只要云霄死了，12长老还活着，那我未必不能撑到云天炎谷，带领此脉重临辉煌。杂质太多，不堪大用。既然我不痛快，那罪魁祸首也别想安逸。真不知这锁仙塔是用什么材料炼制的，寒意彻骨，即便我这仙王之躯都隐隐受不住，绝对的冰冷和力量压制。这便是摧毁意志、磨灭希望的绝地。我在等，也在想如何应对，等那个将我关入此地之人。看来锁仙塔的清静很合兄长心意，阶下之囚的滋味如何？虽不知石柱功用，但云耀连这等手段都用上了，他是打定主意要彻底审个明白。姚姐姐，云力哥，打他，用大哥教的那招。力哥，你还好吗？无事，专心比试。听说3长老又让你去舒阁帮忙了，老夫恨不得用眼神把大长老瞪出个窟窿去。小小子还在锁仙塔受苦，这老东西怎么还能如此气定神闲？兄长可知混沌道胎为何被称为道胎，而非直接称某种仙体、神体？所谓道胎，便是一个完美的胚胎，一个天生地养的容器。它拥有演化万法的无限可能，也正因未定型，最易被掠夺和利用。若本君需要一具完美肉身承载先帝之力，你这混沌道胎便是绝佳的代替。远古有秘法，可以混沌道胎为母体，孕育出更强大的神体仙体。当然，孕育成功之日，便是你这母体生机尽绝、道消身没之时。甚至此法对先帝转世之身亦有裨益。可惜你之前一直装得很好，让本君无从下手。如今也是好事，
不是吗？看来兄长是明白了，12长老那些粗浅手段简直暴殄天物。但本君不同，道云让神魂都在颤抖。云车的噬灵体本源已被本君抽出，虽品质低劣，倒也聊胜于无。至于你的混沌道胎，本君很好奇，它是否能彻底弥合转世裂缝，稳固无上道基？难道我估算错了？之前所有的默许温情，完全未能打动这位先帝的道心吗？少君，若少君需要，小愿献出道胎。甘愿奉上。云霄，你又玩这种把戏。之前本君愿意配合，如今你哪来的底气？以为你还能蒙混过关？无论你自愿也好，被迫也罢，混沌道胎本君抽定，交出塑魂秘仪相关的全部记忆，放开神魂，让本君亲自查看。然后你的道胎，本君要抽走3成本源，以作惩戒。抽走3成本源，对于混沌道胎这等逆天体质，3成本源的损失绝难弥补。云耀这是要彻底废掉我一半未来，这一次没有任何转圜余地了。要么彻底敞开神魂，交出记忆，承受根基半毁的代价；要么死是小尊命。爷爷，你喜欢哪个颜色呀？我选不出来。哎呦，我家小如意戴哪个爷爷都喜欢，如意穿什么都好看。这粉色多衬你，跟小仙子似的。要是不喜欢，咱们马上换。快把备用的发带都拿出来。如意，你看，赤橙黄绿青蓝紫，流光溢彩的，静心凝神的，爷爷都给你备齐了。可有喜欢的？要这个，谢谢爷爷。哎，好，好，好，明黄色好，富贵大气。来来，爷爷给你系，保准系得又好看又结实。喂，老六，你快瞅老五，他这些年是咋的了？被什么玩意儿附体了？我记得当年你俩在秘境互砍的时候，不是这副风啊！这活人都怕倒，这我都不敢认了。哼，旁门左道，溺爱无度，有失长老体统，本座不屑与他为伍。老五这些年修心养性，确实变化颇大。演武即将开始，萧小子还没出现，少君那边也未有明确指示，到底是个什么章程？先天符元体得天独厚，最忌因果纠缠。老五这些年不争不抢，主动退让，营造这般慈和氛围，恐怕是为了最大限度隔绝波及如意的业境争斗，以纯净之气滋养他的符元，全权护崽之心倒也不易。老夫看他分明是乐在其中。哼，小小子要是能回来，我也可以慈爱的给他绑发带呀。唉，祖父所言甚是，五长老祖孙情深，为护道种煞费苦心，我等敬佩。如意妹妹福缘深厚，未来必是我云氏栋梁。参见少君。起。云巅演武，位列12公子者，入手何以？云氏天骄接连现身，风采殊异，引得观礼台惊呼不断。快看，是如意小姐！我云氏12公子这等气象，随便一人放到外界，都是镇压一代的圣子级人物。若非仙榜初期只取每家最顶尖的艺人，恐怕这里不少人都不会在天榜显明。不知大公子云霄身在何方？云霄今日未至，即便没死，也定然被彻底厌弃了。就等着他身死道消，我这一脉能彻底翻身。这大公子还不来，莫不是弃权了？既如此，这首座空玄12缺一，正好由我一脉补位，也是合理。
来迟一步，要弟见谅。他不但没事，还突破了，而且与少君的关系竟如此亲近。好戏才刚刚开始，入场吧。是。青小子，你怎么样？你和少君到底怎么回事？忘了给二长老报平安了。可若谈起怎么把云耀说服，实在不好开口。二长老放心，我一切安好。此事说来话长，眼下演武在即，不便多言。赛后我再讲给您听。不，是那珠子。摄魂珠彻底极效，剥去所有防备。我倒要看看这位心思深沉的兄长，内里究竟是精心编织的谎言算计，到了这一步还能强撑心防。他的心性倒真是坚韧的令人生厌。要弟，道台给你，不要生气了，好不好？若此身之道台真能对药帝之道途有所助言，这是他第2次说自愿献之道台，我竟说不出任何嘲讽之言。怎会如此？话说得好听，我今天要是真去了，他怕是能哭死在这里。住口！不许再哭了！所陷他顶层，镇魂之气过于凛冽，关在那里容易伤及道基本源。他若道胎有损，也是损我云氏根基。摄魂珠之力我最清楚不过，他情绪崩溃，纵然有外力催引，但那些委屈、恐惧、依赖并非虚实。那双泪眼里映出的，尽是破碎的赤诚。他若全无真心，即便有摄魂珠引导，也未必能流露出那般蠢态。他确实隐瞒了，但也确实罢了。或许有些底线未破，心意不假，便不必追根究底。孩子静悄悄，必定在作妖。他到底又在干什么？奇怪，方才我在盘算什么来着？对了，那小金乌气性大，寻常告罪怕是无用，得想个他无法拒绝的法子引他现身。他看似冷酷，实则骨子里藏着文墨偏好和孤高情志，投其所好，或许能打动他。细细想来，兄弟2人虽始于精心设计，但在这残酷世界，云耀桌带给了我巨大的安全感。一位至强者愿意做靠山兜底，还是我的弟弟，这份羁绊，与我这前世今生皆亲缘凉薄之人，有着难以言喻的归属感。演着演着，戏假情真，若非真心实意，又怎能瞒过先帝那双洞照万古的眼睛？够了！你最后一句出韵了！我到底在跟一个被摄魂珠影响，正哭着写归院诗的兄长计较什么诗词歌律？巧言厉色，尽是荒唐词句，死罪可免，活罪难逃。你便在此禁闭100年，何时清醒，何时再论？100年禁闭，在这不见天光之地蹉跎100年，无异于宣罢了沉寂。我对自己或许真的动了不该有贪厌的自嘲，几乎要将我淹没。纪元，你跟着我倒是委屈了，或许该给你换个名字了，不如就叫无言吧。千言万语终是突然，往后从此无言。我刚踏出塔外，好不容易平复心绪，准备勉为其难思考怎么处置他，就骤然听到这句满怀绝望的改名宣言。这个榆木疙瘩，平日的机灵沉稳，那些审时度势的眼力见呢？你那二重瞳长着是做什么用的？就用来掉眼泪和写那些不堪入目的诗句吗？难道真要我亲手把你这哭哭啼啼改枪名的傻子拎出来不成？
这是什么？锁仙塔新出的禁制。我都干了些什么啊？毫无尊严的伏地哀求，辛辛苦苦塑造的高人形象碎得连渣都不剩了。我明明有上中下3条妙计能安抚云耀，没想到摄魂珠抽了我一巴掌，狠狠帮我选了最烂的选项。丢人就丢人吧，至少门开了，塔没了，我暂时自由了。这里是狼环清虚，记忆中先帝私有的顶级洞天福地。云耀冰冷决绝的翅膀下，总是藏着一份别扭的维护。在我欺骗在先的情况下，依旧为我留了一扇门，甚至一片桃源。罢了，黑历史被药帝看到，便看到了吧。先前的气闷已消散大半，看着他挣脱心结，枪法畅快，充满生机，我心底因欺瞒猜疑产生的裂痕，终于被这鲜活赤诚填补弥合。药帝，琴曲相助，感激不尽。不知可否再请药帝赐教指点，切磋一二。云霄，你个煞风景的莽奴！本君以西皇拱琴为你辅音助道，你不想着趁机巩固心境，反而满脑子只惦记着打架。不过，那句药帝倒是叫得顺口，很好。一会儿切磋定要让你知道代价。哼，上来！药帝，你这枪不是改名叫无言了吗？一时昏了头，胡言乱语，当不得真，还是机缘顺口。本君觉得“无言”二字矫情。哼，这世间万物，至重至难者，并非破与灭，而是在与成。在清浊以分天地，成山河以定四方。那众生愿力续文明烽火，亦成君心浩荡微澜。此枪新生，便叫我载物吧。厚德载物。一股与仙界大地本源紧密相连的踏实感由衷而生，我感受到了大道的契合。萧，愿效坤后之德，承天威浩荡，载万物生息。君心所指，纵使山海倾覆，九霄崩溃，情亦当竭力相成，万死不辞。不是嚷着要赐教吗？让本君看看，你这仙王中期究竟长进了多少，配不配得上这载物之名？请药帝指教。没有猜忌，没有算计，这一次只有最纯粹的道法切磋，力量交锋。先帝亲自指导，对力量的掌控和枪意在实战中捶打得飞速凝实。当然，过程中稍微吃点苦头也是情理之中。药帝，借耀阳神火一用。此物，本君另有他用。有种极度不妙的预感，却又慑于极微，不敢顶嘴。谅他也没胆子真来抢。看在他近来还算乖巧的份上，
就不告诉他整个狼环清虚都布有速回流萤法阵了。这本诗祭词暂且保管，日后若再敢犯蠢，便抄录广发云氏以示嘉奖。此法甚妙，云巅演武之期，日渐临近。待不住了。要弟，云巅演武在即，青云榜争将起，萧想回去。去吧。那此处洞天，这蓝园清虚，我以后还能回来蹭吃蹭喝？哦，不是关禁闭吗？禁闭之期未满，准你偶尔回来继续服刑。请12公子礼敬八方，昭告天地。一礼敬天，二礼礼地，三礼祭祖，礼成。军事万胜！天洛，此人心有蹊跷，锋芒内敛，是位不可小觑的对手。见过大兄。我看到了。大兄，你眼睛不舒服吗？小心再瞧见了什么了不得的，自己先承受不住。是云耀，这人是在调侃我亏他转世记忆，又在锁仙塔里丢人现眼的事。但转念一想，算了，反正也不是第一次在这位祖宗面前掉面子了。喂，云花花，瞧见没？学着点儿，做人行事总要拿出几分底气硬气。云醉，你不许叫我云花花！再说你个酒鬼，懂什么叫气度？这位簪花少女是2长老一脉的排名第8小姐云双花。2长老曾嘱托我多看顾她。这少年周身草木清气精准，修为扎实，只是心性确实格外绵软些。有本事擂台上见，看是你的花花草草厉害，还是我的醉火烧的痛快？粗鄙，不可理喻！哟，咱们3绝今天齐活了啊！云环、云歌、云捧星，难得这么齐整，不来段即兴的，给这比武开场助兴啊！画个仙山图，我要听破阵乐。善化能创生的云画，精通音律的云歌，舞步契合天机的云捧声，这3人被戏称为书画歌舞3人组。修行方式着实有趣，果真如外界所传，12公子无一庸才，且个个性格鲜明，是怪胎。好了好了，别闹他们了，演武即将开始，正事要紧。想看3绝合演，日后自有机会。12公子已就位。通过小云渊试炼的36位精英弟子入场。他竟然真的闯过来了。昔日阴沉偏执、丹田受损的少年，如今身形挺拔如枪，肌肤古铜，眼神冰冷锐利，如同荒漠独狼，深处沉淀着生死搏杀的狠绝，真仙境巅峰。更有一股太古凶兽气息，带着血色白雾缠绕周身，祥云如利刃出鞘般刺破空气。云清曲，第10席那位青衣公子面容普通，气息中庸，一贯低调。云丽怎会与他结下如此深仇？这就是你天天念叨的云丽。3月从宁道境跃至真仙巅峰，这份机缘可不简单。仙道9境，前3境素仙铸魂宁道乃仙道之基，中3境真仙封王仙王破凡仙壁垒，后3境仙君仙尊仙帝乃位格积累。他是吞了太古4凶之一饕餮的精魂吧？若非九霄青云榜现世异动频发，这大凶的东西还不知要藏多少万年。长老明鉴，云丽哥确实炼化了一部分饕餮本源，另一半被荒城的云烈前辈吸收了。他倒是好胆魄，也不怕被那凶兽的暴戾意志反噬变成怪物。这云丽如今倒是淬炼出了几分真火气，
不枉你这丫头天天惦念的。三长老，我与云丽哥只是同族兄妹之一。哼，兄妹，他祖上出自黑狮城支脉，你世代居居云梦泽，往上数18辈都未必能扯上直系血缘，还算哪门子兄妹？自欺欺人！姚姐姐，力哥好厉害，他真的做到了！诸位，云巅演武第1关，场中36位试炼优胜者皆有一次机会，可直接指名挑战现任12公子中任意一位，胜则取而代之，败则无缘后续。此关只为真龙开天门，若无自信，亦可放弃挑战，保留资格参与后续角逐。叔祖，输了就什么都没了，如此难得的机会，真有人会选吗？这第1关历来是勇者之事，除非对自身实力极端自信或有血海深仇，否则大多俊杰都会保留实力，力谢第1关主动挑者寥寥。那要是挑战，会挑最弱的那个吧？按理应是如此。演武台上神通无眼，但念及同族血脉，严禁故意伤残性命，违者族规严惩。有意挑战者，出列。弟子云烈阳，请战！弟子斗胆，挑战大公子云霄。大公子！一根手指，轻描淡写点碎了真仙巅峰赤阳战体的全力一击。大公子已经到什么境界了？云烈阳挑战失败，淘汰。大公子，签个名，就签在烈阳心得版上。我推演了3个月，补了17种变式。我操，这思路有点野呀！这小崽子是来比武的还是来拜师的？推演不错，第7便是炎阳折射，可以再精简3分灵力回路。弟子云江，请战大公子。大公子，能否赐一片衣角？弟子想在下一面盾牌上。弟子云虎请战大公子，弟子亦请战。大公子，我用流影石录了刚才那一指，能请您在石上签个名吗？大公子，我妹妹是您忠实拥踵，这是她手绣的晴天落月团扇。大公子，填我背上！我要把您的墨雾用1000年不退墨纹在身上，以后这就是我家新的传承图腾。云花花，你快看，这招厉害啊！此意不妥，同族切磋，点到为止。心意领了，签名还是作罢吧。既诸位皆有此意，不妨一并上场吧。什么？一起上！狂妄霸气！请大公子指教。这3个小家伙倒是会凑趣。隐逸入道，道义相生，这一代确实活泼。有意思，这唱跳3人组的合击之威恐怕都不逊仙王。散了。承让。但我瞥见他搭在宝座的指尖，正随着云歌最后一个铿锵琴音，机不可察地轻扣了一下。云网画卷成型时，他目光凝住了3息。云捧星凌空回旋时，他肩膀放松了一些。果然，
这位先帝弟弟对这等风雅与力量完美结合的场景，有难以抗拒的偏爱。谢大公子指点。这家伙分明是个隐藏极深又品味挑剔的文艺爱好者。可还有挑战者欲登仙台？弟子云丽挑战第10公子云清渠。这不是切磋，这是要杀人啊！暂且静观其变，反正有我在，总不会让云丽真出什么事。蜂王巅峰，这疯狗往日无冤，近日无仇，突然乱吠些什么，偏盯着我咬。我本也没将这丹田受损的废物放在眼里，却不想他竟有如此底牌。我也不过刚突破蜂王境后期，力量是借来的，还不稳定，只要拖住，等他反噬。云丽堂弟，你我素无交集，何故如此针对于我？若对席位有所想法，大可下来应战。力哥果然还是要挑战云清渠。神榜现世那日，周天星斗阵盘映照，他究竟看到了怎样可怖的未来碎片？看完后，他心神失守，翻阅命运窥视古籍时，手指颤抖，眼神空洞，独坐整夜。那2天，他总是紧紧跟在我身后，仿佛一眨眼我就会消失。开始。力哥，好看吗？力哥，好好养伤，我相信你未来一定能成为地佑一方的大修士。等我从青云榜回来，有话想对你说。节哀，云瑶表妹是为了掩护同门才不幸遇难，可惜了。此天抓！青木玄甲，万腾不停！忘了告诉你，云瑶死的时候挣扎的样子，真是格外动人啊！那些幻将碎片带着撕心裂肺的痛与恨，如烙印刻在神魂深处。我要杀了他，在悲剧发生前，就是现在！是你逼我的。我认输！我要借他时空杀招将自己重创，届时他残害同族罪名作响，必受严惩。我不仅能保息，更能彻底毁了他。够了。云丽，你竟敢在众目睽睽之下残害同族！来人，速将此孽！云丽融合太古凶兽桃毒精魂不过3月，尚难以完美驾驭，凶煞之气侵染神魂，一时出手失了分寸，也是难免。所幸清渠堂弟并未受伤，即以落败依归退席即可。其他伤处，家族自会次要调理。大公子所言极是。第10席挑战，云丽胜。依照族规，即刻起取代云清渠位列云氏第10公子。多谢大公子。谢倒不必。
只是按惯例，12公子皆称尾生大兄。如今你既已位列第10席，怎么还叫大公子？大兄，去吧，静候后续安排。此刻不是抢杀的好时机，更何况云瑶还在高台上等我。云丽终究没有走上彻底疯狂的不归路，至少现在没有。兄长这护短的毛病倒是越发严重。云清川那点道行瞒得过旁人，却绝瞒不过我。庸碌无才，难堪大用。相比之下，云丽那份置之死地而后生的狠劲儿，反倒略微入了我眼。比起庶子，我更厌恶庸才。虽比不得我院中已有那棵芝兰玉树，当盆普通盆栽，好像也可以养养看。接到云耀说我护短的传音，难得有些心虚。也不知道皇帝的艳树批好了没？这么久也该搓免了吧？不过逆毛撸了这小主宗2次，刺激，下次还敢嬉戏？队列稀稀拉拉，竟只剩下23人，加上现有的12公子，才35人呢。往年此时至少也有近50人，今年这人数哪儿来的群英？诸位长老，第1关结束，参赛人数不足旧制半数，这后续赛程该如何裁定？请诸位示下。这倒真是头一遭啊！秦小子这魅力，这威慑力，是不是太大了点儿？如今人数锐减，若再寻旧例层层对战，耗时成场，恐失云天演武踏弱留强，则最优以应青云榜大争之势的初衷。赛制当因势而变。无不必应。人数既少，便去弊存精。余下23人，与现任12公子抽签1对1决胜，败者出局。最后，所有晋级者，无论出身席位，皆入演武天盘，开启最终混战。混战之中，不限手段，不计过程，只论成败。最终屹立于云台之上的12人，便是此届云巅演武决出的新任12公子，即刻执行。谨遵少君法旨。妙，就该如此，磨磨唧唧哪像我们云氏儿了？书生，你今日话多得惹人烦。果然是皇帝的风格，以最激烈的方式淬炼真正的锋芒，剔除运气与侥幸。在绝对的压力与混乱中，唯有绝对的实力方能走到最后。很好。请35名参赛者依次上前抽取玉签。轮空签，云如意本轮轮空，直接晋级。爷爷，我轮空了！哎呦，我的小福星！轮空好，轮空妙，省心省力。我家如意就是这样招天地喜爱。我默默撤回关于新赛制剔除运气的阵断，在真正的天运面前，一切规则似乎都乐于行个方便。先天福元体果然名不虚传。第1场，2公子云天洛对阵云涛，双方入场。我苦修山岳镇鱼功和裂地剑诀多年，自信铜镜之中力量罕逢敌神。2公子，请自教。云涛族兄
请开始。赢。我凝聚全身力量的一剑，仿佛劈入无穷无尽的云絮中，磅礴力道被悄然引偏，卸开泥牛入海，说不出的难受。二公子这流云秀与点星指以真化境，真正做到了以柔克刚，以巧破力，深得道家真意。天洛足球真是温文尔雅，风度翩翩，连打架都这么好看。老家伙，你家孙子今日怎么不掏兵器呢？这架势端的见外了不是？道法自然，天洛这七窍玲珑心，便是要直取本心，方显本色。天洛性情率真，道法契合本心，有何不可？二公子，你可能接我一击？接你一击。云天洛的力量和他的气质一直有种奇异的不协调感。他体内修的那东西，想必是大长老一脉的秘法吧。小子，来接你爷爷一斧！不是，大长老一脉祖传的秘法是人格分裂吗？你们12公子到底有没有个正常人？我突然觉得云氏大公子这个名头没那么好听了，我耻与之为伍。来了来了，老夫就说嘛，装不下去了吧，老大，你家孙子的大家伙终于亮相了。接你一击，好，爷爷我来。头皮麻得像过电，上一秒还温文尔雅，下一秒画风突变也太离谱了。这毁灭先例让我窒息。云涛族兄，承让了。看看眼前笑容和煦的二公子，再看看报废的剑和抖成筛子的胳膊，回想那劈山裂海的一斧，一股极致的荒谬感直冲头顶。二公子神力无双，云涛服了。云天洛胜！我的眼睛没出问题吧？那斧头那是二公子。我的火中情人厉害了！皇帝。这云天洛果然表里不一。你之前说他修差了，今日一见当真是别出心裁，别具一格。七窍玲珑心不是讲究算无一策吗？怎么会有人修成了一斧降十会啊？他早年压抑本真，早有走火入魔之症，后来自行顿悟释放刚猛，看似修差了，实则歪打正着，破而后立，比原先那套虚架子强了不止一筹。如今确实是外显温文，内蕴霹雳，就是这切换之时，着实略显突兀。兄长，你也不遑多让，不必谦虚。这茶还是不喝了，绝不在一杯茶里呛3次。姐都一身藏不露。第2场，大公子云霄对阵云岭。我弃权！云岭弃权，大公子云霄自动晋级。行吧，左右无事，不如去找皇帝。能感受到前方炽热霸道的耀阳气息，
这里果真是视野最佳之处。哼，鬼鬼祟祟，成何体统？闲来无事，上来陪皇帝一同观战，品评我云氏栋梁之才岂不风雅？第7场，八公子云双花对阵云岩。双花心性敏感，临敌先怯，10成实力恐怕只能发挥7成。不过，得罪了。人数云双花胜。不过据二长老说，双花幼时曾以木灵精血救助濒死仙藤幼苗，仙藤认主颇为护短。龙血精急性凶烈，失血好斗，幼苗期脆弱，极易夭折。他能收服，确是罕见缘分。第12场，九公子云惊雷对阵云沙。九公子云惊雷，这谁啊？刚才抽签时好像有印象，长什么样来着？果然如外界所传，云氏12麒麟儿无一用才，且路子清奇。在这儿呢，轮到我了是吧？等好久了。就是这样一个亮眼的人，出生前竟被所有人下意识忽略，直到此时强烈存在感才轰然冲击感官，全场哗然。皇帝，4长老一脉传承的无间秘法果然神妙。我想起之前起哄最欢的就是这家伙，可当时竟无一人留意这个上蹿下跳的背景板。无间真意在于和，和于光影喧嚣寂静，精髓在于心神与外界法则彻底交流。4长老着实是个妙人，明明主修隐秘，名字却起得石破天惊。休整一炷香，备战演武天盘混战。二长老终于冷静下来，正琢磨着找我算账。演武结束后得赶紧找个地方避风后，溜之大吉啊！老头子，我为他担惊受怕3个月，他倒好，跑去少君旁边躲清闲，吃香喝辣的灵力都胖了一圈。起，演武天盘。最终晋级者共计18人，规则重申，不论手段，只计胜负。离开天盘范围主动认输或丧失战力者即为淘汰。现在入场。爹，您可瞧好了，儿子我今天要是真在这儿杀进前12，夺一个公子席位回去，您答应的族谱给我单开一页，白纸黑字，天地为证，可不能耍赖啊！小兔崽子，好什么好？老子耳朵没聋，给我专心好好打，再分心老子抽你！你要是真能赢，别说族谱单开一页，你就是开在老子头上，老子给你当孙子都行，给老子打！开在头上当孙子，兄，听见没？你爹玩真的，为了族谱单开一页拼了啊！这父子真乃妙人，只是不知道那云破萧若真成功了，他爹该如何履行那当孙子的诺言？想想那画面，我都觉得有些绷不住。爹，您瞧好，12公子决胜战正式开始。云哥，此地我为中央，此战我自继然。看戏看了这么久，惊雷
是你自己出来，还是为兄请你出来？混账，欺人太甚！下去吧你！第12公子云宽淘汰。成功了，我淘汰了一个现任12公子。爹，族谱，滚！力哥，力哥，你干嘛？我的族谱，爹啊！你是不是在咱皇城得罪他了？闭嘴！12公子，赶紧滚下去治伤，再嚎脖子真要断了！啊，12公子，我都被你踹出来了，力哥！爷爷的臭小子干得漂亮！云破霄递补入选为新任第12公子，原12公子云宽淘汰。族谱单开一页，稳。云哥排名11，淘汰。可恨会接生团。云丽排名第10，淘汰。惊雷总藏着无趣，还是瞒不过大兄。在能窥破本源的重瞳面前，我的无间隐匿已失去意义。既然大兄相邀，小弟岂敢不从？还请大兄指点。就这么出去了，我根本就没怎么动啊！那是什么枪法？云惊雷完全被看破了。无间之秘在于与万象相合，动而无形。你能于瞬息间洞察河中之节，以威力定大事。要地过誉，惊雷天赋绝佳，假以时日，必成大器。谢大兄指点，今日一战，惊雷受益为浅。云惊雷排名第9，淘汰。如意，花花，你在干嘛呀？外面打架好吵哦。我要先走了，如意，外面太危险了。哟，这不是咱们花花吗？不和姐姐打声招呼，这是要滚去哪儿啊？你不许叫我花花！什么东西？死花花，松开！对不起，但是小爷有自己的想法。焚天罪焰！我。云双花排名第8，淘汰；云醉排名第7，淘汰。看来咱们花养的这株花不仅脾气大，还挺愁。如何，小弟？现在可还觉得无聊？尚可，确实比预料中精彩的多。回头和2长老交流感情时，祈祷这插曲能发挥奇效，转移老人家追问黑历史的注意力。完美。大兄诸位，我与捧心师姐消耗过甚，已牵挂云各师姐伤势。此番演武能与诸位同台竞技，已是幸事。
这最终排名之争，我二人便不参与了。既止于此，心服口服。诸位，请。云华排名第6，淘汰；云捧星排名第5，淘汰。大兄，请自教。请。不可置信的眼神。我追求的极致之剑，今日见到了能承载极致之剑的道。非战之罪，实乃道之高下。大兄修为通玄，道法自然，载物之境，抱剑，受益为浅，心服口服。谢大兄赐教。云抱剑排名第4，淘汰。天洛，久闻七窍玲珑刚柔并济之名，今日机缘难得，可敢与为兄单独切磋一二？这是要提前决出真正的首席之位吗？如意妹妹，天洛哥哥，这是为兄近日偶得的灵犀玉花簪，觉得甚配妹妹灵秀，送与妹妹。如意妹妹福缘深厚，天赋异禀。今日能站于此地，已是证明了实力。只是这最终排名，总要靠实战决出。妹妹心性纯善，不许争斗。想必对此等打打杀杀之事，也颇觉不适吧？不喜欢打架。既如此，不若妹妹暂且休息。我见五长老在看台上似乎颇为牵挂，正好让他老人家帮你将这新得的花簪戴上，定然更加好看。错觉吗？不，被那了然的眸光看着，我竟突然有些心虚。有点想爷爷了。天洛哥哥说的好像很有道理，去找爷爷吧。天洛哥哥说的对，那我先去找爷爷啦。云天洛，你个斯文败类，衣冠禽兽，连你如意妹妹都骗，老夫跟你没完！云彻，你个老匹夫，看看你教出来的好孙子，笑里藏刀，连哄带骗，专门欺负我家如意心思单纯，老夫今日与你势不两立！哟呵，这老家伙养气功夫见长啊！就他那死要面子活受罪的德行，这还能坐得住？君上，老祖宗，帮忙，晚辈在此避避风头，就一会儿。老五那时真是疯了，不可理喻，不是不尽手段吗？我孙儿使些贿赂之计也是合理的好啊。今日是怎么回事？一个两个都往本君这宝座后面溜，我的威严呢？都不怕本君了？妹妹慢走，小心台阶。大兄，如意妹妹走了，现在还请大兄不练赐教。卑鄙！大兄过誉。兵法有云：上兵伐谋，其次伐交，其下攻城。不将前2席位落定，天洛怎敢放手一搏？爷爷他老人家今日怕是已经心碎了许多回。倘若我这做孙儿的排名再掉1位回去，他老人家那颗玲珑道心可就碎得拼不回来了。身为人孙，天洛也要为老人家的身心健康着想，不是？
何况我对如意妹妹所言，句句发自肺腑。大兄，谅解则个。别留手，放心。大兄，请。流云幻身剑是大长老一脉的绝技，重在祸，虚虚实实对手未辨真假，已然中箭。一眼破网，大兄好演技。雷隐，混沌道胎，万法归虚。传言混沌道胎可演化万法，亦可化万法归虚。今日一见，果真恐怖如斯。我这是雷隐曾瞬杀过一只封王境巅峰的妖兽，竟被对方如此轻描淡写的化决。好，不愧是混沌道胎，万法不侵，名不虚传。星云百劫剑真，起！老五，云天落花花肠子不少啊，知道应聘吃亏，先拿剑阵耗着。他那巨斧怕是憋着坏呢。诡计多端，衣冠禽兽，专骗小孩子。果然，儿女是缘法，亦是劫数。还好我养的那个比较省心。兄长在洞悉阵眼推算生猛，以重瞳之能，任何基于术语变的阵法都难免破绽。云天洛不可能不知晓这一点，他这是要蓄势。君上明鉴，此阵看似困敌，实则为乾坤炉鼎。天洛以自身为引剑阵为炉，汇聚战意与灵力，淬炼的正是他那战破之心。待其圆满，便是破炉而出，锋芒最盛之时。如今晚辈能与他的指点已然有限了。沉静思考传音，说来云娥当年为你也是颇费心血。你出生时那道护持本源、滋养灵慧的先天清灵气，还是他亲赴33篇外，求本君自混沌元海中截取的一人。君上点点，晚辈汗颜。就是晚辈已是首次听闻。大兄，乾元玲珑心第3锤，战破已开，小心了。礼数已尽，小子，接爷爷一斧！水姬，什么以柔克刚，什么后发制人，在我此刻的道理，唯有最原始、最霸道的一力降十会，一斧破万法。来得好！再无日月。再试试爷爷这个乾元8级离火焚天！小子，吃爷爷最后一斧，乾元归真，八卦破灭！混沌归虚。大兄，修为通玄，道法高深如渊，天洛心服口服，云氏首席，大兄当之无愧。云天洛排名第2，淘汰。不错，池儿，
尽兴了便好。老五，你看我家青小子怎么样？什么叫首席啊？那老东西压我一头又怎么样？还不是被我家青小子压回来了。哼，后生可畏。最终胜者，云氏大公子云霄。首席之位历经血火淬炼，无可争议。九霄青云榜波澜即将席卷诸天，属于他的时代正缓缓拉开帷幕。爷爷辛苦了，光宗耀祖。别装死了，来到得胜庆祝一下呗，要不将军破阵也行。福源深厚也是实力，排名第3，实至名归。这一届的12公子，果然还是那么个性十足。无论如何，他们是云氏的未来，也将是先途上并肩作战的同袍亲人。演武1点，终局已定。经此一战，云氏新一代12公子最终排名如下：首席大公子云霄，次席2公子云天洛，第3席3小姐云如意，第4席4公子云抱剑，第5席5小姐云捧星，第6席6小姐云画，第7席7小姐云醉，第8席8小姐云双花，第9席9公子云惊雷，第10席10公子云丽，11席11公子云歌，第12席12公子云破蛟。族谱稳了。我可不像他还有亲族惦念，我此生只愿力哥，此生只愿云瑶安好。演武之后去拜访一下大兄。云巅演武至此礼成，此12人承我族气运，并先辈军火磨砺，即日起受12公子尊位，将核心权柄担族运经衰。彼等将代表云氏扬无族威，竞逐青云，夺寰宇造化，正无上仙途。我尔等勿惰，谨遵少君法旨，必不负少君所托，不负族人之望。此时还无人预料，云氏12公子的传奇将随着青云风暴响彻好宇。青云榜上有诗云：晴天落月如一股，抱剑捧星入画图。醉雨废花惊雷渡，力歌长啸破穹浮。臭小子，可算让老夫逮着你了！还想蒙混过关，门儿都没有！锁仙塔到底怎么回事？有要弟有兄长的，3月不见，你俩怎么搞上的？回来就仙王中期了？吃仙丹也没这么快。老夫为你担惊受怕，头发都愁白了好几撮。今天你不把来龙去脉原原本本、详详细细吐出来，我就扛着蒲干住你晴雨殿正厅，天天坐你门口打坐，看你能躲到几时。该来的躲不过。坦白从宽，把锁仙塔里自己哭得稀里哗啦，抱云耀袖子擦眼泪写300首归院诗的黑历史全盘托出，绝无可能，绝不能让2长老知晓，不然这大公子不用活了。必须转移火力。就是他了，绝佳挡箭牌，完美出气图。2长老，您先息怒，琐事容后再禀不迟。眼下还有一笔旧日血债，亟待清算。好个阴险匹夫，差点忘了这事，竟敢劫杀我族天骄，觊觎混沌道胎，罪该万死！走，臭小子，跟老夫过去！今日非得当着全族的面，将这老匹夫定死。你的事，咱们稍后再说。妖帝，救命啊！这次真得靠你了。12长老，请留步。万寿古玉，血月宣空，伏杀同族，谋夺道胎。这笔血债，您不会以为随着云痴福州就能随风飘散，当作从未发生吧？云霄实力更胜往期，我这一脉已是秋后蚂蚱。本以为少君为立刻严惩，还有转圜余地，没想到他竟在万众瞩目下直接发难。我垂死挣扎，拿下！
铁证如山，伏击者云离已死，参与的黑袍人尽数被少君抹杀，你还敢狡辩？谋害我族绝世天骄，觊觎混沌道胎，按我云氏祖训族规，该当何罪？云霄为何在？给老夫拿下此痴！若有反抗，格杀勿论！云霄，你这是挟私报复！少君当日挟私报复，你犯的乃是族法，何来私怨？至于少君当日未立刻处置，乃是念及同族之情，与你坦白悔过之计。可惜你毫无悔意。12长老云霄一脉伏杀同族，谋夺道胎，证据确凿，请诸位长老依族规严惩。你放心，此等败类，老夫亲自督办，定会将他这一脉彻查到底。所有涉案者严惩不贷，分配族产尽数追回，以正我云氏浩荡族风。此方世界，胜者王侯，败者贼，这便是意图扼杀家族未来的代价。处理完这心头大患，够二长老忙活好一阵子了，我总算能缓口气。恭送少君。对啊，大长老显然要跟药帝回七无殿商议钥匙，我恰好也有钥匙禀报，跟着回去既能避开二长老拷问，又能继续蹭狼环清虚的禁闭符力巩固修为，还能增进兄弟感情，一举三得。二长老，12长老一脉罪孽深重，后续清查劳您费心主持。萧与天洛一战有所明悟，且关于9霄青云榜尚有紧要关节需向少君请示定夺，小子先行一步，失陪。顿悟不回自己洞府，非跑到七无殿去，是能避出朵花了不成？全是托词，诡计多端的臭小子！哼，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等老夫料理完这摊烂事，亲自去七无殿堵你。身后如芒在背的拷问目光终于消失，暂时安全上岸。至于能安全几天，那就看二长老处理12长老需要多久，以及我这次能赖上多久了。反正我还有100年禁闭没闭完，真是时移世易，或许还能再蹭一曲西黄琴音。找个不近不远，既能听清吩咐又不会碍眼的位置，待会儿如何自然且不经意地蹭进狼环清虚呢？那可是避难兼修炼圣地。启禀君上，9霄青云榜已开，此事气运鼎沸，大征之举已成。按过往惯例，正式榜征开启约在半年后，届时天道降下青云路，连接珠玉，榜上留名天骄需亲赴历经重重考验，争夺造化。虽我等9天神阙只取12人代表云氏，位列先榜者，亦为大公子一人。然天地玄黄4榜，我族亦有数十子弟入选，此等盛会纵不为代表，亦是绝佳磨砺之机。资源调配、人员护送等事务，晚辈已会同3长老初步拟定章程，不敢劳烦君上。唯有一事，兜兜转转，终于是提正事了。而且君上、晚辈这2个称呼着实有趣。9天神阙乃至各方顶级势力各有筹谋，尤其此次有天机阁和北极冰神宫那2位触及天道序列的存在，为保我族天骄周全，还请少君出手稍作震慑，以防不测。大长老思虑周全，各方老怪物暗藏其中，没有同为老怪物的药帝坐镇，年轻天骄恐有夭折之危。我的混沌道胎在他们眼中可是大补，云天洛的七窍玲珑心和云如意的先天福缘恐怕也是美味。狼环清虚里几株星雾珠果即将成熟，吃了稳固修为。那眼碧落灵泉泡一泡缓解疲惫正好。更重要的是躲进去，二长老就再也找不着我了。药帝，我方才机上略有感悟，急需寻一禁地调息巩固。你看，狼环清虚，放我进去，我要闭关。
关于护送长老的人选，晚辈初步拟定，由3期长老各领一队，无疑如此，或可保证万全。可，细则你与3长老协同拟定，呈报于本君知晓即可。是，眼观鼻，鼻观心。不愧是我，演技一流，稳如泰山。啊，真是，好歹是进来了，过程丢人什么的不重要，不重要。与云天洛的对决，他那将七窍玲珑心用到极致的算计，与刚柔转换让我吃惊。云暴剑纯粹的剑意，云惊雷触及规则的认知干扰，3绝的一道合击，云破霄充满原始生命力的悍勇野性。不同道法的碰撞，让我有了全新体悟。修为巩固的差不多了，接下来该去摘点星雾珠果尝尝，再去碧落灵泉好好泡一泡。闭关几日，够久了。那是给我的。日后，你便在此处理族务。我处理族务？你是不是在逗我？我一定是撞到头了，这不可能！身为云氏大公子，未来的族中栋梁，理当熟悉族务。以往你根基未稳，修为不足，尚可专心修炼，不问俗事。如今既已晋升仙王，位列首席，自当承担职责，为族分忧。我刚回来的时候就是仙王了，当时怎么就不用干活？大长老方才所议之事，诸多细则需有人裁定执行。新任12公子的资源调配、职责划分，乃至与外族往来的文书，皆需及时处理，不可延误。这些今日需批阅完毕，若有不明，可寻大长老或尔自行真挚决断。本君近日偶有所感，需闭关静修一段时月。族中诸事由你酌情处置，非关乎族运存亡之事，勿扰。兄长，吾是否说过，你内心活跃的过分了？怎会？药帝放心闭关就是，一应所示，小必能为药帝料理的妥妥帖帖。所以我千辛万苦逃进七无殿，结果是自投罗网来处理这些繁琐的要命的族务。首席大公子，未来栋梁，我呸！分明是无良先帝老板的免费劳工。我对药帝别扭温柔的滤镜咔嚓碎了一地。碎归碎，活还得干，敢不听吗？稍有延误，祖宗出关后又来找我切磋怎么办？好在云霄今生眼界见识耳濡目染，处理事务切中要害，不失圆融。时间在笔尖摩擦的沙沙声中流逝。12长老被废群龙无首，提前开启生选点，选拔新的支脉强者补位，也是迫在眉睫。这份草案正是大长老牵头联名提出。进来。参见少君，有要事禀。好小子，怪不得四处寻你不着，原来躲这里来了。哟，还混上少君策案了。云霄，哎呦，二长老，轻点，疼！小兔崽子，可算让老夫逮着你了！没想到在七无殿还能撞上二长老，偏偏药帝闭关去了。得转移火力，生选点
县城的正事。二长老，耳朵要掉了！我这是在处理族务，是少君吩咐的。正看到您和几位长老联名挺请的升选点草案，事关重大，正欲寻您商议呢。少君吩咐，少君为何让你处理族务？还有，你先给老夫解释清。我乖巧，我懂事，我刚才认真工作，什么都没发生。参见少君。参见少君。何事喧哗？回禀少主，在下是来禀报12长老一脉清查结果，并与大公子商量升选点事宜的。言之前12长老云霄难免情绪激昂了些，惊扰少君静修，我等惶恐。要弟，确如二长老所言，升选点草案在此。我与他老人家正就选拔范围及后续暨资源交割等细节进行推敲。方才意见稍有相左，讨论的激烈了些。既有争议，便需权衡。升选点关乎族本，不可轻率。考核当众实战，心性潜力兼顾各支脉平衡，资源交接依新晋长老支脉实力及贡献度分阶而定。细则你等共议后呈报。少君英明，老朽领命，定与大哥三妹妥善商议。退下吧，草案留此。是。我真希望二长老能像揣布娃娃一样把我揣兜里带走。要弟现在就像被搅扰了好眠的猛兽，很可怕。必须想出108种安全撤离方案，祈祷要弟起床气不要太大。过来。要弟有何吩咐？耳朵。这是要补刀，还是别的什么？二长老的手劲倒是不减当年。二长老他老当益壮。是吗？好了，兄长继续处理余下卷宗吧。莫要耽误正事，今日批不完，便不用回了。这小祖宗刚才就在故意吓我。是。慢着，此乃九霄青云榜历届的古卷摘要，由天机阁流出，经本君筛选核实，闲时翻阅或有注意。先帝亲自考前重点。是，萧定当仔细研读。此地今日恐难清静，本君还是去狼环清虚闭关。此乃狼环清虚洞天秘器，可随时开启界门。近期无事莫要入内搅扰本君。修炼圣地的洞天秘钥，虽然主仆无事勿扰，但我自动理解为有事儿就可以进。泡灵泉摘珠果算不算正事？这是主动权，是家庭地位的提升啊！放心，为兄知晓轻重，绝不会无故打扰要弟清修。得，开工吧。好在这牛马不是白当的，老板发的福利确实是顶级货色。这难道就是打一棒子给个甜枣？人生得意须尽欢，处处好风光。嘿，赢了就是爽，回去泡我的暖玉温泉去喽！再开一坛珍藏的800年醉仙忘忧庆祝庆祝。除了惩罚如火的云惊雷，还能有谁？看着张扬跳脱的劲儿，显然伤势已然痊愈。我在这冰冷空旷的奇异无殿，从早到晚处理全族上下繁杂破事，被当全能牛马使唤，耳朵差点被揪掉。连想去洞天泡澡摘果子都得小心翼翼看脸色。同样是12公子，他们在干嘛？泡暖玉灵泉，喝800年陈酿。像云惊雷这样快乐上天，凭什么？非常有必要给这些栋梁找点正经事做做，美其名曰培养责任担当，为家族做贡献。独苦苦不如众苦苦啊，弟妹们。惊雷堂弟。
请滚！不，请到七无殿来，为兄有要事相告，立刻！这声音，大师兄，怎么这么冷，还带着杀气？传少君令：着12公子中，凡身体无恙未正式闭关者，即刻至七无殿听令。延误不至者，后果自负。我这就去。接下来的半个时辰，云氏年轻天骄们经历了一场带着少君令和大师兄黑化双重威压的召唤风暴。来自大师兄的关外即将准时送达。少君令这个点，还是从七武殿发出来的，怎么有不好的预感？大师兄相召，还是少君令？惊雷，发生了何事？可要为兄帮你参详参详。小姐，怎么办？少君令，是不是我们之前滚出去的方式不对，要被罚了？这架势越看越眼熟，像极了某位祖宗平日做派。哼！诸位弟妹，今日召集大家前来，实乃情势所迫，不得已而为之。赵君闭关静修以求大道，此乃我云氏之幸。然族务不可废弛。吾等身为12公子，承少君厚望，享士族资源，岂能只顾自身清修，安享其成？自当为族分忧，历练时务。如果云耀在此，恐怕会觉得无比耳熟，简直是他对某位大公子谆谆教诲的复刻。今日召集，便是要倚重各位之才，共担重任。此正是回馈家族的绝佳机会。天洛，你最心思缜密。北境3城与赤炎宗摩擦虽定下调解基调，但后续资源交割还需核算，此事便由你全权负责吧。7日内我要看到详细的结案呈报。你这手段，为兄是信得过的。谭不龙把桌子劈了，以理服人，多合适。大师兄放心，一应事务天洛必尽心竭力料理周全，为少主与大师兄分忧。这句话也耳熟，我不就是这么敷衍要低的吗？赤炎宗，听说宗主是个暴脾气老火鸭，或许可以交流火系神通心得。云惊雷，你身法迅捷，族中莫出其右，正好升选点在即，由你去通知具备资格的各大支脉，于身份实力上都是极好的。此事关乎选拔公平与家族威信，不容延误。惊雷，一会儿便动身去吧，让你精力旺盛到处跑，去跑个够吧。惊雷领命。果然，快乐需要分享，责任需要共担，独苦苦不如众苦苦啊。阿醉，双花，九霄青云榜在即，后勤补界要筹备了，交于你2人协同督办。灵酿先将采买阿醉把关，先职培育和百草丹府对接双花负责。清单在此，限期10日备齐所有物资。该让双花多接触人，练胆子。至于阿醉，大师兄放心，包在我身上。我也是大师兄，一定办好。种花种草我在想，至于云醉和丹师们，一起尽量躲远点好了。这你2人互相监督。哼，若是让为兄抓到有人中饱私囊，辜负家族信众，本有意把云丽派去3长老那边制造浪漫偶遇，但我看到刚送来的卷宗是近期资审批异常流向和隐约勾连证据，地方正是云丽丹田受损，苦苦哀求却备受冷艳的执事堂。此事要早解决，免成道途阻碍。云丽，命你暂代执事堂副职，协理堂主理事，主责公祭核定、资源分配以及执事堂内部风纪。执事堂，那个当年我卑微乞求，连门都难踏进，曾让我深刻体会世态炎凉的地方，让我去管。让他去管，是让他站在曾仰望甚至恶无的位置去审视、裁决、改变，直面过往，打破规则，才能真正挣脱心境突破。趁要地闭关，族里陈年积弊不良风气也该正一正了。既能让这帮经历过梦的家伙有事做，锻炼能力，还能分担族务压力，一举多得。诸位弟妹重任在肩，望共勉之。若有难处，可来寻我。但限期之内，为兄我要看到结果，可有异议？山中无老虎，猴子称大王。不，这叫长兄如父，代理老板说了算。顶着少君令和代长族务的大师兄，谁敢有异议？散了吧。
微涩回甘，唇齿留香。果然，快乐不会消失，只会转移。惊雷，你看，若非你方才歌声嘹亮，又恰好经过，引得大兄瞩目，我等此刻或许还在各自洞府清修，体味言无所得呢。都不知大师兄日理万机，如此辛劳。还好大师兄惦念我等，分派食物加以磨砺，用心良苦啊。这一切还真是多亏了惊雷你啊。这话句句恭维大家，实在就是这小子惹的祸。姐姐，我刚把自己泡进温泉里，酒才抿了第一口，正觉得通体舒适。花花，你的荆棘借我用用，姐姐帮他活动活动筋骨。我本来在给月光潭唱歌呢，他马上就要开今年第2轮花了。等，诸位兄弟，亲爱的姐姐，听我解释，天地良心，我真不是故意的，误会，纯属误会，是路过，纯路过啊！我发誓，我请客醉仙酿800年粉的广告。诸位，同族切磋点到为止，莫要伤了和气。说好的切磋，打人不打脸啊！我还要靠这张脸吃饭呢。好在云惊雷有无间秘法傍身，就算是鼻青脸肿，旁人也察觉不到，不是？谁能看得出来他刚经历了一场爱的教育呢？很好，大家都动起来了，这才是云氏年轻一代该有的朝气。任重而道远啊！云首席代理老板免费劳工，家族牛马萧。执事堂掌管云氏海量资源与工赏庶务，原12长老一脉在此经营多年，织就利益网。如今靠山虽倒，留下的是一滩烂账和无数蛀虫。石公子驾临，有失远迎，在下云庸天为左副主事，不知公子前来是需兑换贡献，还是……从今日起，由我暂领执事堂。靠凶兽惊破上位的支脉小子懂什么术务？一炷香内，所有在职人员带着近10年全部账册外此集合，延误藏匿造假者，以违逆族规论处。施公子，这不合规矩，账册繁多，涉及机密，岂能随意？一炷香，现在计时。开始吧。云丽曾护持过弱小子弟，当上10公子后，这些愿意做事的旁支便在他麾下聚集。此刻分组核查，效率惊人。百年青玉采购账目100斤，实入70斤，损耗记录模糊。供货的玉华轩掌柜系空腹主事7弟。丁字区矿脉贡献点发放清单，17人记录已领取，但化烟指纹与存档不符，疑为冒领。此17人皆与已故王管事关联密切。3年前清剿申岩洞10甲级任务，记录为庸副主事带队完成。然据外围记录及散修口述，真正击杀妖魔的是临时散修小队。该小队事后离奇失踪，悬赏奖励下落不明。没想到他们根本不按常理出牌，一上来直接掀桌子查老底儿，污蔑！这是污蔑！施公子、大公子，这些账目历年久远，难免疏漏，岂能凭此定罪？这些核查之人多是新手，不懂就例，他们分明指使诬陷忠良。我要见长老！我要见长老！够了，诸位，可知我云氏屹立万年，靠什么维系？不在于资源，而在于绝大多数族人愿意相待的相对公平。他们为此努力奉献，而你们克扣资源、冒领功劳，甚至谋害有功之士。你们注视的是家族的根基。今日执事堂之弊非一日之寒，牵涉其中或有无奈被迫，但错便是错。依族规，贪没族产、欺上瞒下、戕害同族者，该当何罪？轻者废除，重者抽魂炼魄，以儆效尤。然法理亦需容情，家族正值用人之急，青云榜在前，内部不宜动荡过剧。所有涉案者依情节轻重分3等处置，主动交代检举有功，可从轻翻落；冥顽不灵、罪证确凿，严惩不贷；受人胁迫，情节微弱，可留用查看。现在，愿意交代的，去右侧偏殿登记，由10公子复核。一炷香后，未主动交代而被查出者，便莫怪萧某不念家族情分了。纯粹的凶煞可以震慑，但无法让人心服。执政者需刚柔并济，情理法兼顾。
我从大师兄身上学到了更多手腕。打一巴掌给个甜枣，既展雷霆手段，又开一线生机分化阵营，这招可不止药帝会用。查这个人，所有经他手的账目物资全部重合。是。当年刻意推诿嘴脸丑陋的执事账面，讲规矩。只要我愿意，完全可以借小摊做文章，随便按罪党下狱惩戒。我能想象他跪地求饶、惊恐万状的模样。不如便如此。大兄得知，想必也不会苛责。大兄，依规处置。赵康贪污受贿、勒索弟子，再按执事堂新规第72条处置。同时调查被勒索的弟子，若有其他疏失，一并惩处。石公子，小人知错，小人一定改过。赵康停职，退回探烟，罚俸10年。下去吧。我本已做好最坏打算，甚至传讯七少离开，想到石公子对九春只字未提。谢石公子宽教。我不是原谅赵康，我只是学会了大兄所言力量的另一种含义，强者的克制。规则给了我公正的裁量权，而我选择用规则裁决，而非私怨。大兄，坐。执事堂那边辛苦你了，做得很好。大兄，这些时日，我明白了很多此前一叶障目的东西。执掌家族权柄，非为满足私欲。家族如树，我等身处其间，可为修剪并枝的利刃，亦可为输送养分的脉络。如何选择，存乎一心。执事堂只是开始，家族成科非止一处，升选点便是下一关键。少年，我们任重道远哦。大兄，有件事，我一直未曾与人言。当日神榜现世，周天星斗命运阵盘，映照诸天。我看到了一些未来的碎片，那些景象很模糊，断断续续，但我能感觉到，那是可能发生的未来之一。大兄，这天机碎片究竟是何意？是注定会发生，还是可以改变？天道浩渺，命运如何？所谓天机示现，并非既定结局的宣判，更像是一种警示，是无数因果线交织下最可能滑向的某个深渊投影。他告诉你，若依当前之势，寻旧有之轨，前方或许有万丈悬崖，但他也从不说这悬崖不能绕开。命运之河千岔百流，一念之差便是截然不同的河道。你看到的是可能，而非必然。重要的是，看到之后你选哪条路。所以能改，事在人为。你如今所做的每一件事，都在改变因果的丝线。你整顿执事堂，便是斩断了一条未来腐败滋生的线。你克制私怨，依规行事，便是在加固规则与公平的基石。家族或许便因此多一分凝聚。这些细微之变汇聚起来，内鬼就可能永远不来。那神榜为何独独示现于我？这些碎片又该如何更清晰的解读？如何避开最坏的可能？关于天机、命数、因果这类玄乎其玄的问题呢，最明白的，恐怕还得去问一个人。谁？少君。命运阵盘中那片凄厉的未来，追根溯源，
几乎全始于少君当年那道近乎断我道途的惩戒，那是我一切苦难的开端，也是我如今不得不俯首的根源。让我去主动询问他，有一种源自骨髓的抵触。大兄，此事关乎你自身道途，更是牵扯云瑶安危。少君所见所知，远非我等能及。这样，待少君出关，我便带你去面见他。正好执事堂整顿的后续，也需要当面禀报。如果让大兄被少君迁怒，不如由我汇报，反正本就是我执行的。有些心结总要面对，有些答案也唯有少君能给。为了云瑶，也为了不甘被命运摆布的执念，我必须直面他。是。今日势必倒是难得清闲片刻。左右无事，贤弟可愿手谈一局？大兄，我于棋道一途实在粗陋，无妨，随意落子便是。一棋如关心，不在输赢，而在交流。说来，你对药帝如今是何看法？少君威严深重，法力无边。药帝性子是冷了些，心思也深，但他行事自有准则。昔日之事，咱们暂且不提。你如今既入核心，不妨试着换个角度去看。那位嘛，其实并无什么嫡庶尊卑，他座上只见凉薄奇才，榻前不纳庸庸凡嗨。若为庸碌之辈，纵然世家嫡系，在他面前，也只得俯地叩首，难获半分垂青。我等寻常庶出，根基浅薄，自然难入少君法眼。你小子，平日的机灵劲儿呢？忘了这小子平时也不机灵，主打认死刺和能打。当初不入眼，不代表现在不入眼。回兄是告诉你，还不趁着现在有机会，赶紧凑上去。有什么想问的抓紧问，有什么该要的好处赶紧要。这村过了，你上哪儿找这店去？少主，少举他难道是有什么分魂之症，还是修行出了岔子？半年前视若奏已降下重罚，半年后就觉得养养也能看，这别太突兀了吧？世事奇诡大受震撼。我很想附和一句小金屋心思别猜，但感受着袖中秘药隐隐发烫，还是怕夜咽回去。这些你心里有数就好，莫要再提。毕竟少君的神识笼罩范围甚广，不敢保证在闭关的祖宗听不到。先帝手段莫测高深，小心为上。双向劝和完毕，药帝想养的小盆遭到手，云丽的金大腿也铺设就位，甚好。好不容易揪个人解闷，可别输跑了。这阴郁小狗斗起来挺有意思。执事堂初定，下一个要紧的便是升选点。12长老之位空悬，盯着的人不少。南山一脉善经营，北则多炼气英才，西岭关系盘根错节，一时倒难以决断，哪一脉既能服众，又能为家族带来新气化。为兄近日翻阅各支脉卷宗，梳理人选，真是颇耗心神。大兄，若论推举，我推荐荒城云烈前辈那一脉。哦，荒城地处偏远，资源匮乏，历来在族中声名不显，何以见之？当日我融合逃图精魄，凶险万分，那凶兽几乎要反噬我心智。危急关头，是驻守荒城的云烈前辈察觉我不知，不顾自身安危，以秘法将我体内近半的滔图凶煞引入他自己体内。云烈前辈当时困于仙君境后期多年，他直言此举或许亦是他的机缘。后来我们各自炼化一半，终究稳住了。若无他舍身相助，我怕是早已走火入魔，沦落成未来碎片里那般模样。荒城环境酷烈，民风悍勇，最重情义。云烈前辈因祸得福，据说已触及突破契机。若他成功，便有绝顶强者坐镇。
且他们常年交锋，实战经验丰富，绝非安居内地的某些知闷可比。荒城云烈，印象中是如岩石般坚毅，眼神如荒原鹰隼的老者。那一脉确实有野性未驯的悍勇，直来直去的脾性，就像演武场嚷嚷族谱单开一页的愣头青。怪不得与云丽这阴暗小狗合得来，不高兴就是要配没头脑嘛。而且，12公子已从荒城那一脉诞生，若由他们接掌12长老权柄，于情于理也更为名正言顺。12公子，他们那一脉，谁？云破霄，他是云烈前辈的亲孙子。这竟然是云烈的儿子和孙子！这世间因缘际会，当真奇妙。一个小弟的，一个我自己的。所以，他口中的小弟是云破石，我们都叫他小石头，是破霄的幼弟。今年刚满10岁，也很崇拜大兄。荒城直觉系小孩，原来是一窝直觉系。荒城一脉分量增加不少，有顶梁，有麒麟儿，有苗子，颇具义气胆魄，不用担心重蹈覆辙。你的提议，为兄会郑重考虑。荒城一脉确有优势，不过升选点需综合考量，更要看各脉俊杰实际表现。南山、北泽等脉亦有其长处，届时便让他们各凭本事吧。总之，最终坐上那位子，必是有真才实学、能立家族之人。某些妄想暗中操纵、推上傀儡宵小的心思，可以歇了。大兄，我输了。无妨，棋道本非你所长，今日对谈远胜一局胜负。那我先行告退，执事堂还有些事务需要处理。6只大吉，这风雅玩意儿实在应付不来，还是去看执事堂蛀虫更为自在。说来，你和云瑶是怎么？云丽是个臭棋篓子，赢他没成就感。要弟应当善戏，等他出关，倒可以邀他手谈几句。不愧是我看中的外交人才，以礼服人很得体，巨斧抡得也优雅。此等变异龙血荆棘，实乃万年难遇。若服以3味地心岩、5两星辰液，必可炼出淬炼龙族血脉的圣药。诸位前辈，小英她怕生。哎呦，我的胡子！我说这位叔辈，咱们不是来谈今年灵药供应的吗？盯着我们花花做甚？让3成。3成？你这丫头好大的口气！好说好说，刚才别介意嘛。走走走，咱们喝一杯，这边详谈。清单里那瓶苍蓬琼浆给我，不许告状。你怎么能这样？大雄说了不可以。小英，我们这么做是不是不对呀？可是云醉帮了我耶。他那么想要，就给他吧。之后我们去卖些仙植，再换一瓶补上。行吧。双花还是好孩子，等阿醉回来，必找他好好谈谈。看回信，他应已走完东西南，正在北上，快到荒城了吧？弟妹们都在好好融入家族事务运转之中，甚好。好家伙，都想开赌盘，居然连赔率表都做出来了，还有想赌南山玉主和西岭玉主谁先被揍出演武台的。这届年轻人怎么回事？大兄，4股世家姬氏前使来访，正使乃礼部尚书姬文，是大周仙朝地令令口仙门，此刻已在云海殿落座，大长老正在待客。大周仙朝姬氏居然忍到现在才打上门，自那日神榜显示已过数月。大长老副稿都改了18回，还以为他们不来了。大兄，瞌睡来了枕头，这般正事
可不得去兰罗清虚走一趟。今夜月色尚可，洞天所植诸果也该熟了几颗。云彻长老一别300载，风采更胜往昔。犹记当年先朝玉京宴，长老代表云氏赴宴，居于右手第一席，那是瑶池连开，酒色霞光满天，当真盛世气象。姬尚书好记性，老朽记得那是尚书尚在红驴寺任少卿，宴中亲自孤办的霓裳羽衣阵，醉了满殿仙官。如今竟以高升礼部，可喜可贺。万年老狐狸，太能打太鼓了。此番奉陛下旨意前来，实为递送此次玉京宴的请柬。陛下盛情，云氏已收到，只是依贵朝旧例，下一届御念当在200年后，陛下何以提前200载便下请柬相邀？姬宠里个老匹夫，理由都不用新找。你们那玉京宴500年开一次，这才刚过300载。桑老有所不知，陛下欲将本次玉京宴地点改至仙庭故址落凤台，此宴意义非凡，特命下官亲送请柬，诚邀君上赴宴，以续仙庭旧义。哼，仙庭旧义，现在还有个屁的旧义，想邀君上才是真。原是如此。说来下官离京前，陛下曾再三嘱咐，若能得见君上，定要替他问一句安考。不知君上圣公安和否？来了。少君自数月前便于洞天闭关，不见外客，老朽平日也只能隔着结界问候一二，实在惭愧。如此说来，倒真是不巧。陛下得知君上转世重修，心中甚是挂念，离京前还殷殷嘱咐，若见君上，定要替他拜见。不知君上此番闭关，约莫何时能出？下官归朝后，也好向陛下回话。少君闭关向来随戏，短则3、5载，长则上一回闭关足足80春秋。老朽愚钝，实不敢妄测天心呐。这些皆是君上从前喜爱的物件，此次一同带来，或可助君上温养仙体。这哪是送礼，是把这是我家老祖宗你们不要脸写脸上了。君上正在闭关，不便见客，这些厚礼老朽代收下，待出关定当转呈。既如此，下官也放心了。说来闻云氏将开升玄典，不知下官可否有幸留步观礼？云氏与姬氏世代应任，本就是一家。陛下常言云氏子弟应节辈出，如今已超越姬氏，位列4股世家之首。若能亲眼一观回朝宣扬，亦是我族之幸。世代姻亲不错，但结亲的帝后一半都闹掰了，这老小子只字不提。姬尚书言重了，既蒙陛下抬爱，云氏岂敢藏私？待升玄典起，还请上座观礼。多谢大长老。一帮老狐狸绕了一晚上弯，听得老夫头都晕了，就为混个观礼名额。以为咱们不知道？沈榜一出自家老祖宗转世在别人家，姬氏朝堂怕是炸锅了吧？哼！他们无非是想探君上的态度，看君上对这雇主的身份还认几分。吃屎都赶不上热乎的，当年不敢上，现在知道急了。你是越老越混了，能不能跟你家秦小子多学学？这种话也能混说？我们是狗还是少君是屎？还好选了离少君最远的云海殿招待姬氏，应该不能被听见吧，老大？去传话给你家秦小子，再通知老四盯紧姬氏一行，特别是那个姬文，他年轻时在红炉寺干过，最擅长误入禁地和恰好听闻密事。放心，我和老四亲自盯着他们。那老小子装的倒像，哼，一口一个下官，谦虚的很。哼，他早就突破仙尊境了吧？还有他身边那2个侍卫，一品灵光将军，装什么仙君大头蒜？仙尊已是天元大陆正常修炼能达到的最高境界。意料之中，君上若愿见我等，何须闭关？他既转世云氏，受少君之尊，态度已然明了。可君上毕竟是姬氏血脉，血脉，仙庭崩碎多少年了？现在坐在道位上的陛下喊君上老祖宗，得拐上7个环。现在论亲缘，还不如云氏那帮嫁进来的皇后近呢。那陛下咋办呢？他现在要是哭着扑上去抱大腿，君上能认他这重玄孙吗？我听闻那位当年并无直系子嗣遗留。哎，老季透个底儿，你们家是不是这么回事啊？讲讲呗。哎呦，都是旁系晓得吧？咱陛下都远的不能再远了。此宴若成，便是仙庭重聚之时；君上若赴宴，便是承认自己仍是先帝姬皇，届时云氏算什么？
若不复，那么咱们大周虽成先庭正统，但君上却只认云氏，这脸打得啪啪响啊！所以陛下提前200年下帖，留足了退路。不对啊，老季，我怎么觉得陛下这么没底呢？你觉得那君上会来吗？不会。我去，那陛下交代的任务咋办？我还年轻，我真害怕呀！哎呀，慌什么？你就是官场混得少。放心，老夫已想好怎么答复陛下了。时候正好。表弟，姬氏的家来了。礼部尚书姬文送来玉京宴请柬，要在先庭故伎重开，邀您200年后赴宴。他们还想观礼升选典，大长老应了。我猜他们不会老实观礼。姬文此人昔年在鸿胪寺便以耳聪目明著称，凡他在场，没有一桩密事能瞒过他。明白，谁不安分，就让他吃一记当头棒喝，再落果成泥。这确实是药帝的风格，话不多说，一记果子砸来，意思全在里头。明日升选典若有人生事，正好拿来砸人。药帝，200年后的玉京宴落凤台，你去不去？笔画如刀，透着十足的不耐，仿佛在说：再问这种废话，揍你！是我愚钝，药帝慢些，待升选典事毕，为兄替你守关。姬氏、玉京宴，明日之后他们自会明白。如今的云氏，早不是姬氏后援中任人攀折的婉局。这天元的君上，姓云，不姓姬。竟是姬氏，他们的使团何时来的？稀奇吗？我云氏不历来是姬氏的后族。渊源是有，但近几百年联姻寥寥。他们此来，耐人寻味啊。云华妹妹鬼斧神工，令人叹服，不知何时也为为兄做一幅。好说好说，待小女子画完这幅《萧天凌风图》。你这都画了多少张大胸了？未见到最想见的身影，君上果然不出面，连热脸贴冷屁股的机会都不给。这位云霄大公子气度显然，弱冠之灵竟已隐有执掌一方令行禁止的威仪，重瞳寒星，根基扎实，周身气韵浓郁，听闻颇得君上青眼。若真如此，升选典起，守关，战碑式。这些云氏子弟确实不凡，境界力量是可观。13脉主皆是仙君境巅峰，几人隐隐触摸到仙尊门槛。更难得的是那股自信与锐气，难怪陛下坐不住。照此势头，再有那位君上坐镇，恐怕真要将姬氏这先朝正统远远甩在身后了。看吧，云氏的门庭终将问鼎天元。姬尚书远道而来，观我云氏升选典，不知有何高见？云氏子弟英杰辈出，气势如虹，实乃天元大陆第一世家气派。下官此行实是开了眼界。说来下官此行除了递送请柬外，还有一桩美事想与大长老相商。云氏与姬氏同为四谷世家，世代交好。陛下感念旧义，有意再续渊盟，不知云氏意下如何？联姻，陛下有此美意，云氏求之不得。不知贵朝看上我云氏哪位娇女？
此代确有几位天资卓绝，正可为姬太子良配。南山云家长女南山17岁便入化神，一手剑术如天外飞仙；西岭云家三女单道奇才，北泽云家小女天生水灵道体。17岁入化神，真是好厉害哦！听不出来敷衍我就是猪。大长老误会了，此次非为太子，而是为我朝大公主。哦，灵日公主。正是，公主双10年华，乃先朝明珠。只是仰慕贵府才俊已久，陛下拿他没办法，这才命下官前来一问。这姬文不能是发议政胆大包天想配少君吧？冲玄孙女许给老祖宗，亏他们想得出来。不知公主看上我云氏哪位公子？此代确有几位天资卓绝，正可为良配。南山云家的长子正是贵府大公子云霄。君上态度冷淡，若联姻能成重结秦晋之好，哼，没创意。都是我云氏当年玩剩下的套路，如今还想用。原来是萧儿，这孩子确实不错。不过他如今代长族务，身份非同寻常，道侣位居第2，此等大事总要问过他本人才好定夺。那是自然，可否请大公子一叙？姬尚书，我朝大公主倾慕公子风姿，陛下亦颇欣赏。公子若应允，便是两足佳话。姬氏最后打的是居然是联姻主意，不过现在的云氏已不必靠联姻巩固势力。陛下与公主盛情，云霄心领，只是婚姻大事还需长辈定夺。何该如此？听闻公子是由2长老抚育教导，正巧今日朱长老皆在，可以共商此事。2长老待萧如师如父，然萧所言长辈，乃是会族后对萧悉心指点，多有照拂的少君他老人家。你在说什么？那是我姬氏老总，何时成了你族中长辈？呸！不要脸！只是少君闭关清修，恐怕一闭80载。且待他出关后，若公主心意不改，云霄必禀告商议如何？何该如此？是老夫疏忽。届时若有少君证婚，萧儿与大公主必是神仙眷侣，羡煞旁人呐！老狐狸带着小狐狸，如此也好。那便待君上出关再议此事。此人之道已有斩破虚妄，触及真实韵味，距仙尊境不远矣。此人之道已有斩破虚妄，触及真实韵味，距仙尊境不远矣。云氏建成烛龙之象，昂首待飞。可我大周先朝近些年气运渐衰，朝中党争不断，边疆摩擦，隐隐被修人皇运的大夏古朝压制蚕食。若非我姬氏底蕴深厚，双重气运滋养，早显颓势。陛下近些年闭关频繁，恐也与国运牵扯有关。想起临行前与陛下深夜密谈，那句意味深长的“天元大陆气运自有定数，容不下2龙长久并立。下次3000夺运盛会之后，天道或许只欲让双龙留其一。若云氏一再拒绝，以陛下的性子，恐怕真要行那最不愿见的下策了。但愿不至如此。第1关战碑式已罢，诸位叔伯神通令人钦佩。接下来进行第2关问道台，此关为期3天，并非考量战力，而是讲道。诸位前辈请登问道台，则依自身所长之道，丹气、剑阵、五行术法等皆可，为我族弟子讲道。最终由仙君境以上的长老共同评议，结合道之深浅和对族人的启发，决出排名。3关累加名次最高者，便是我云氏第12席长老。哈哈哈！既然如此，老夫便抛砖引玉，与诸位探讨一番这水利万物而不争的柔水之道。
云氏弟子风姿卓绝，小子们混闹罢了，不及姬氏传承元神流远。说来，不知贵朝大公主是何等天赋灵秀，能得尚书如此推崇，想来定是凤鸣9天之子。大公主她天资确实超凡脱俗，便是放在九霄望古榜上，亦是名列前茅，赫赫有名。哦，不知公主是哪类旷世体质？若他日有缘，能与公主殿下坐而论道，交流印证一番，想必亦是修行路上的一桩美事。能上榜的皆同小可，我的混沌道胎位列第4，大周竟无消息流出。是霸天体。霸天体，古籍似乎见过，这体质有何不妥？霸天体，姬尚书所说的，莫非是古籍《异土志洪荒篇》中记载，古今罕见禀赋先天霸道法则，性情刚烈如火，一点就炸，且常伴举世皆欠我之王道意志，被后世修士尊称为万古第一滚刀肉、人形天灾的那个霸天体。姬文，就这你还敢拿出来联姻？刚才还敢说什么温婉可人？谁管霸天体叫温婉可人？这老货竟想把这种玩意儿塞给萧小子，其心可诛。古往今来，霸天体拥有者哪个不是仙魔披翼的、神佛退散的绝世暴龙和瘟神？道侣都被打跑了，道场都被拆干净了，让你非要推销，都说容易被揍了吗？温婉可人，对，大公主是挺温婉可人的。温婉的一掌劈碎了龙殿，可人的追拽了太子8座仙宫。大公主虽体质特殊，但性情其实颇为纯善率真，只是稍显对活泼。他只是脾气暴了点，力气大了点，动手频率高了点，仅此而已嘛。个个气息饱满，眼神锐利，一看就是能打能扛的主。这么武德昌盛的家族，跟那位能一拳打崩仙山的女武神岂不是绝配？要是真能把这大神嫁过来，陛下一定愿意倒贴666座仙矿，连夜放3000挂仙雷庆祝。可惜了，看云家这反应，怕是没戏。大公主实乃真英豪，可惜与萧有缘无分，让人颇感遗憾。几位卖主的讲道尤为引人注目，无形中决出排名。西岭药王云鹤剖析炼丹妙趣横生，演示分光掠影控火术，与闻香变性食药诀风雅实用。荒城家主云烈以血战经历拆解战技，破军斩刀意惨烈引动战场虚影共鸣，让好战子弟热血沸腾。南山卖主云岚反其而行之，讲述地脉寻龙与金石点化经营之术，极具巧思实用，令人眼前一亮。经此讲道，必能夯实我云氏弟子未来行走天下的根基。姬文老匹夫，欺人太甚！看老夫不敲你几记闷棍，让你知道云秀峰的花儿为什么这样红。小渊，这么晚了，带着棍子赏月？我真不是故意的，只是恰好路过看到二长老，又正好大长老一脸严肃，似有急事。老大，你和萧小子还没歇啊？我这是夜间修行，感悟气道。感悟到客院来了，莫胡闹，随我来，有要事。姬闻此行绝非表面提亲或试探君上态度那么简单，联姻之意近乎儿戏，更像抛出的烟雾。大周不惜将隐藏多年的霸天体主动暴露，必有所图，且所图势大。正是，萧小子未长成前，道胎重瞳层层封锁，唯恐引来觊觎。大周主动将霸天体推出来联姻，那可是足以在九霄青云榜掀起狂澜的顶级体质。真是笑话，他姬氏能如此舍得，老夫头给他拧下来。我说老大，你刚才拦我干什么？他们自己留下的画饼，我等正好借机去探探虚实。大长老也是怕打草惊蛇，三长老您怎么看？舍得打出如此底牌，只能说明他们另有更大的目标，且自信此举带来的收益远超保留霸天体神秘性的价值。他们所图已不止于青云榜一时的气运之争。这帮修仙界老怪物心是真脏啊！
你以为老黄瓜刷绿漆的只有药帝一个？神榜砸出3个老古董。你以为大周主力是太子姬书月？姬文砸出一个更受重视的霸离体姬灵日。在厚黑学上我还得修炼。少君，真若论对先帝隐秘的了解，姬氏恐怕比我们更甚。当年为引先帝真灵转生，上一辈付出的代价太大，事后匆匆逼入死关，有些关键秘籍和隐患，或许还未来得及交代。他们若要破局，必从少君身上下手。老大，你毕竟还曾见过转世前的君上，我等所知更少。大长老，您已是如今族中最了解妖帝过往之人了，您可是有什么顾虑？我是见过，不止见过，君上他还抱过我呢。想让他别藏着掖着，没想炸出这东西。你们怎么不问问老夫是什么时候见的？老夫当时还是个襁褓里的婴儿，就算我天生七窍玲珑，生而知之，一个刚出生的娃娃能看懂先帝他老人家什么？小儿啊，你与君上不，你与你药帝相处最久，可曾察觉任何异样？神念、记忆、气可有起伏不定之处？药帝性格难以捉摸，外表冰冷威严，内里偶有近乎孩子气的别扭偏好，这算异常吗？或许只是偶尔流露真性情。少君如渊似海，威仪天成，难以窥测全貌。若说异常，偶尔情绪波动与外在威仪略有反差，但大体稳定。至于技艺和实力，我并未感觉到起伏。但若姬氏目标真是药帝，他们或许掌握了我不知道的关窍。麻烦就在于此，姬氏底蕴古老，若他们真的掌握了某种能影响甚至刺激先帝转生体的方法，敌暗我明所知残缺，老四，姬氏一行你们一脉多费心，好在郎朗清虚乃君上私属，目前只有云霄能自由出入。萧小子，务必时刻留意少君闭关的状况。是。明日生玄典最后一关照常进行，打起12分精神盯死姬氏，任何风吹草动，宁可错杀。是。见招拆招吧，但愿是我等多虑了。此乃大周仙朝最顶级传讯仙宝，以真龙之骨为心，刻入99重先天道纹，非先帝亲临不可破。陛下，臣已他明，君上真身不在云氏族地，应是在狼环清虚。是，臣依我族秘法，尝试以昔年君上留下的那道本命印记为引，然如石沉大海，杳无回音。陛下圣明，所料无差，依计行事。这差事真不好办啊！周帝这步棋走得太险太绝，损人不利己，癞蛤蟆上会被纯纯膈应人啊！族老也是一帮很难平的东西。就不怕那位一旦醒来，将这群敢算计他转世的不孝子孙，连同先朝基业，一巴掌全扬了灰吗？前2世综合评定前4支脉已出，荒城、南山、西陵、北岳晋级最终式。最后一关，过去、现在、未来6合归一，每脉遣1位长者、2名中剑、3名年轻巧巧，共6人出战，3代6人同欲为敌，共担荣辱。现在，请4脉参战者入场。来了来了，云破霄那小子终于要上了，可惜云豹剑不在，今天少了那个冰山，乐趣减半啊！惊雷堂弟此言差矣，豹剑师弟虽不在，然今日4脉汇聚3代同台，想必另有一番精彩。可惜我等没机会上场，有人都寄养难耐了。天乐兄可少说2句吧，没看云哥师姐的琴弦都要崩断了。还好赶上了最后一式，错过实在可惜。哎，你终于来了！听说云醉和云双花还在后勤那边被大师兄扣下了。这是搞的哪一出啊？云哥师姐这是旧伤复发了，上次演武惜败于你回去后郁郁多日，好不容易拉出去散心，刚学好几分，结果一看见你，哎，触景生情，往事不堪回首啊！莫怪莫怪，云哥只是遗憾，当日若知你底细，不以摄魂曲相攻，或许结局不同。3绝合击真拼起来冲击前4都有可能，结果一曲摄魂桥动桃护凶魂，让云丽越战越勇，云丽落败第11，3绝区1弃权，难怪云哥化身网易云音乐了。云哥师姐琴曲绝世，当日是我取巧了。快看，4脉都选好人上场了。是啊是啊，这人可真多啊！女子容貌冷清，眸若寒星，
并无破人气势，可仅仅站在那里，便让周遭空气凝练几分。大公子、大长老，老夫有一言不吐不快。六合归一考校乃是一脉三代整体实力，若6人之中有外姓宿助，是否有失公允？6人该为本妹云姓弟子，方显真正底蕴。铁心兄此言差矣，既已结为道侣，自然便是一脉之亲。你此言岂爷伤了人家夫泽木，是吧，云啸兄？哎，这人还帮着咱们说话，还怪好的嘞。不用说也知道这小子想的什么，那叫帮你说话，那叫祸水东移。破箫质朴浑然，好在一脉直觉准，不至于吃大亏。我操谁？爹您干嘛打我呀？您老人家手没事吧？我头硬，别硌着您。哼，谁是你爹？你不是我孙子吗？破箫族谱不是开你头上了吗，孙贼！有些人专靠夫人撑腰，算什么真本事？窝囊！铁心兄此言又差了。仙徒慢慢取其取强，能与夫人结为道侣是在下的缘分，亦是本事。夫人与我同心同德，何分彼此？铁心兄若是羡慕，还需多在自己身上找缘由才是。毕竟当年一起追的，人家青莲剑宗的仙子，怎么就没看上你呢？哎，时也命也。你放！老子当年为什么追不上？还不是你这瘪三耍诈用！过去之事既然各执一词，那不如这样，咱们都别劳动夫人出手，是爷们儿就自己真刀真枪打一场，看看谁卖的爷们儿更硬，敢不敢？铁心兄所言倒也不无道理，此举或许更能体现传承之纯粹。我西陵复也。爹，这架势莫非就是传说中的夺妻之恨？这哪里是儿女情长，分明事关长老之位的利益之争。那位青衣女剑修是南山墓主的夫人，更是青莲剑宗离门剑手青霜君，仙尊境中期大剑修，战力恐怖。有他在南山，等于有定海神针。西陵北泽想联手把南山最大依仗排除在外，没了他，南山众人不足为惧。你俩莫胡闹了，有能耐自己也去青莲剑宗结识一位剑尊回来。老夫亲自为你们主婚。好了，速速准备吧，比试即将开始。云岚这小子当年到底是怎么把这尊青霜剑请回云氏的？青莲剑宗那帮剑痴，一个个眼高于顶，见老大天老二，他们老三难搞得很。他这墙角撬的属实让老夫费解多年。当先一位锦衣青年，面容俊秀，全身写着富贵，就像移动宝库。哟呵，南山的吉祥三宝都来了，这下热闹了。云豹剑真不会挑时候，这种场合他居然闭关。南山下一代确实颇为独特，让人期待。大公子、大长老，容云岚说明一下，我这一脉诸位叔伯长辈都在外经营各方产业，一时间实在赶不回来，所以这长者一位，虽然自觉还算年轻力壮，但论资排辈勉强也算个中年长者，还请通融。您这脸皮怕是比身上云锦袍还厚几分。可，双儿，靠你了。唉，可惜二哥闭关冲击仙王来不了，咱们一脉好不容易就出了这么一位能打的。就是，不然有娘从和二哥在，我们南山赢定了。三妹四妹莫急，老二修为突破是头等大事。再说了，咱们南山一脉又不靠打架吃饭。宝堂说的对，等回去爹再多拿几座新发现的仙矿给你二哥用，咱们家就不差这点资源。放心吧，爹。之前二哥说有人嘲讽他们剑修都清苦，我反手就把2座仙明山砸过去了，看谁还敢说咱家二哥穷。好闺女，干得漂亮，真有乃父之风。当然，夫人前些日子看上的那块青霄钢，为夫已经托人拍下了，回头就让人送去剑锋。或者青莲剑宗那边最近还缺什么炼剑养剑的天才地宝，夫人列个单子，咱们包了。我突然有些明白，这南山脉主当年是怎么追到人的了。四脉已齐，6合归一战即刻开始。最终留在场中人数最多的一脉，即为我云氏第12长老。皇城善战，北泽攻强，西岭单道，
南山有夫人，这场比的不仅是战力，更是各脉的生存之道。开始。青莲剑斩，起！双滑。他剑域怎么又强了？过去被打出青莲剑宗的光辉回忆，又攻击了我一遍。落宝。翰灵，修为不高，但这奇异天赋。大长老，先前你提过的适合与我仙朝子弟结缘的，莫非就是南山这一脉？哦，老夫提过吗？哎呀，年纪大了，记性不佳。好像是有那么回事儿，是说南山一脉有位温婉之礼的长女来着。你看我这记性，南山就2个小丫头，还都是没长开的孩子呢，不妥不妥。那他们的长子？长子？你说宝堂那孩子啊，是个好孩子，算盘打得精，生意做得活。对了，你说巧不巧，这小子竟然在青莲剑宗也有一位小青梅，真不愧是云岚的儿子啊，你说是吧？老狐狸，又被他4两拨乔筋挡回来。人，云岚，你个搅屎棍！你们南山又用不上这12长老之位，非来添什么乱？我想来便来，谁让你家孩子不争气呀？不对，你没有夫人，哪来的孩子？你个小人得志！给我先把他轰下去！云岚，行吧。夫人，你尽情施展，为夫先下去给你擂鼓助威。南山一脉老大和姐妹花随了爹，幸好老二随了青霜仙子，否则云氏更要鸡翻狗尿了。痛快！皇城二郎，解铁臂，领教剑军高招。任你剑气如潮，我自铁臂如山。荒城将边荒血火中淬炼出的坚韧悍勇展现的淋漓尽致。宗主所言无虚，云氏是值得携手共抗大劫的盟友。最后一剑，礼敬诸位。青莲战！退！这荒城自创的铁壁战阵，似乎能均喷伤害，有意思。若是战场两军对战，这战不可不得了。这2日我真是思虑过重了。这里不是我回不去的小蓝星，普通修士运用此阵难逃修为碾压，若大修士结成军队，那得是何等恐怖场面！
夫人。娘亲，风姿绝世，剑修翘楚，娘亲最帅。皇城冲锋！依六合归一战规，经诸位长老一致裁定，荒城一脉力压群伦，为此届生选点魁首。即日起，卓党荒城脉主云烈为我云氏新任第12长老。等待已久的时机终于到了。这是荒城数千年来最大荣耀，从此在家族核心拥有真正一席之地。赢了，爹，咱们赢了！这倒也觉得本该如此。爹，咱们就这么下来了，可觉得可惜？若是全力出手，你小子是安慰你爹，还是给你爹下套来了？咱们此行用意本就不在于此，至此足矣。为父已通报大长老，不日便与你娘亲正式拜访，商议要事。况且咱们不是还有更好的席位等着？小子，你有福，时到时若，就等着搬进主脉吧。也是，还得让二弟多努力才是。咱们就做他的坚实护盾吧。荒城云烈自今日起向长老权柄，庇佑宗族，请足气引天运，为新任12长老加封。12长老之位与家族气运紧密相连，受反哺轻动不得。这也是当日我没杀前12长老云魔的原因。如今有云烈承接族运，那老不死的终于可以凉了。等这一刻等太久了。云霄族运加封晃动，少君气机必然会与这磅礴族运产生一刹的轨迹交融。狼拉清虚就在那里。先天灵宝落宝金钱，自带天道庇护，能算天机落仙宝，远非云王玉天赋可比。虽无法落下洞天，但若只针对外围禁制，天道助我！放肆！鼠辈而敢！云霄长枪历经2次祭炼，得先帝顷刻神稳，已晋升道气品阶，不再落宝范畴。此枪必能拦下他。无数微不足道的恰好，在更高意志编排下形成巧合，让拦截慢了一瞬落空。这一幕跟蛮荒古渊很像，二长老也是意外拦截失败，惊动皇帝仙叶。强若二长老怎会拦不下仙君一击？天道已经背刺我云氏，天道意志，只有他才能在仙尊眼皮底下编排巧合，打开通路。皇帝！云彻老哥，云氏诸位道友稍安勿躁，不必紧张。老夫此举虽激烈了些，却属无奈。放心，老夫目标非你云氏，老夫欲斩的乃是彼处那些蛀虫。放屁！看老夫先宰了你！你不是姬文，你是姬文，但你更是姬存心。哎呀，我的好老哥，难为你还记得我。先天时代，咱们两个可是光屁股玩泥巴的交情。当年归墟之乱，都以为你死了，
如今你转世潜伏大周朝堂，意欲何为？意欲何为？如今大周仙朝外表光鲜，内里如何？即使当年想过见地转世，可结果呢？党争内斗，谁也不愿付出代价。落宝金钱目标竟是窃取皇帝闭关外泄的神力催生分身，其心可诛。可残缺分身能引动害人威压吗？这是陛下的想法。仙朝老不死，有人怕先帝回归扬了他，有人怕成养料，两边都给我这忠心尚书下了任务。哎，老夫夹在中间，很是为难呐。你选了哪边？哪边？我哪边都不选。即使这群蛀虫早已阻碍仙朝新生，他们都该死。我要让云氏完整的转世献帝，与大周残缺本源在此时此地为为一体。我要借地苏醒之为无上之力，荡平积世，清洗朝堂，让腐朽之物统统化为齑粉！你疯了！现在融合，你想让这方天地再碎一次吗？这老怪物目的竟激进至此，借先帝的刀斩尽朽木。老东西唧唧歪歪，你们算计来算计去的劳什子本源，早就过期了吧？为何威压持续一瞬就消散了？难道威压消散，气机断绝？看来你们姬氏当年截留的核心本源，不过是先帝力量逸散的一点边角余晖罢了。就凭这点东西，也妄想引动君上，痴人说梦！仇敌那帮不成器的废物，借引先帝本源，居然敢偷工减料！大长老，既然皇帝无恙，那我们还留着他干什么？大公子说的对，剁了这老阴笔！二位将军，留之，留之！老王八，你还想跑？拦住他！混账，被摆了一道！陛下，臣信不辱命，先帝七夕已成功送抵，请陛下速开欢愉星门，接引臣等回朝。快撤！老王八，你够不要脸的啊！诸位族老，速救！反被一案计划破坏了陛下的体谋，另有要事相告。走，哪里走？可恶！让这老王八蛋跑了！加强全域警戒，今日之事不得外泄。是。大长老，依您之见，浣帝如今究竟是何状态？君上若真完全苏醒，绝无可能如此风平浪静。难道真如我们所料，及时弄来的本源残缺无用，所以融合了也没什么反应？大长老，诸位长老，大周仙朝那边还需你们处理。清虚边我先行不查他，我曾答应皇帝升选点后，便去为他守关。也好，青小子。皇帝，我来了，依约为你守关。不对劲，那位的存在如同悬空夜日，即便沉寂也带着隐而不发的灼热，怎会如此了无波澜？哼，云氏，能接引先帝转世的，可不止你一家。我耗费无数心血，甚至折损国运，窃取封存的先帝本源，竟然消失得无影无踪。不对，哪里都不对。之前的浣帝是16、17岁清瘦少年，带点青涩，此刻这身影挺拔如神月，肩宽背阔，完美的骨相撑起充满爆发力的线条，身高竟比我还隐隐高出1指，仅仅站在那里便投下极具压迫感阴影。祭文不是失败了吗？那我眼前的是什么东西？皇帝二字面对着沉沉威严，竟叫不出口。这不再是我当弟弟包容逗弄的转世，这是真正执掌权柄、统御万方的无上帝君，是万民君父、诸天共主。兄长，有一种荒谬的惊悚感。如此存在，他敢叫，我是真不敢应了。大进屋之后，之前刷的好感度呢？真情流露的羁绊，该不会被当杂志一键清空了吧？这几日辛苦你了。不好，这笑容我熟，每次他想对我进行爱的教育前，都会露出类似神韵。此刻在成熟地区滔天巍巍加持下，杀伤力翻了无数倍。本君都闭关出来了，你怎么还是区区仙王境中期？过来，练练。
之前那个虽然炸毛但讲理啊，听听现在说的还是人话吗？他闭关几天融合本源修为蹭蹭涨，我被丢下一堆烂摊子，忙得脚不沾地，哪有时间修炼？一朝修为暴涨，转头就嫌弃我低了。无良老板压榨员工，好不了那就干他丫的！反正从刚才那句辛苦看，好感度没白刷，不至于失手一巴掌把我拍成灰吧？慌！祖宗，请指教。莽撞！你修为长得实在太慢了，照这个速度，何时才能让本君这具新身体稍微活动开筋骨？出乎意料，他居然不是借机揍我，而是认真指点。这难道是先帝1对1私教？再来！速度尚可，力量尚可，技巧尚可，但也仅是尚可，距离完美差之天地。混沌不是蛮力的堆积，仔细感受，你体内的混沌道胎，本源殊为醇厚。混沌分阴阳，阴阳生五行，五行演万物，看清楚了。看懂了？混沌道胎真正的奥秘，你曾凭借本运用的壁垒，在这一刻被轰开了。多谢皇君上指点。从明日起，每天申时到辰时来此随本君修行。是。这可不是商量。想起云硕缺席陈课，差点被罚界边10代。我明天至少提前10春进来等着，课前还能泡灵泉摘珠果。怎么就爱吃珠果？罢了，记得青莲剑宗好像还有几株。本君亲自指点，若九霄青云榜上你不能夺魁，不如现在就去宗祠面壁思过100年。云氏不能居首，那他便配不上先帝亲临的这份殊荣。青玉云氏必不负君上所望。Top I 是吧？巧了，我也有。青云榜魁首，舍我其谁？很好。融合本源后，他变了，性格沉淀很多。之前虽然高傲暴虐、艳淑癖明显，但总有鲜活气。而现在，他更加深沉淡漠，一切尽在掌握。可那种让人心惊的暴虐并未消失，就像暴风雨前死寂海面，不知酝酿何等暗流。他在艳术艳蠢基础上叠加了对第一极致的病态执着，这病情比之前严重多了。双重地 buff 叠加以后，日子怕是……在想什么？外面的事不必多说，本君已知晓。有些账，是时候清算了。